师娘，怎么突然回来了？此事说来话长，师娘，还请先与我说说师父的事。罪证确凿，只怕是很难。可有怀疑？是乔木吗？你怎么也会怀疑他？他将微强的事一一告知，并说明了他怀疑乔木的理由。我也不想疑心他，可桩桩件件，他都颇有嫌疑。还有一事，我本打算等查出结果再告知你，眼下倒不如直接跟你说了。我怀疑龙虎军覆灭一事，也少不得乔木从中作梗。前段日子我一直在暗中查这件事，可惜至今没有任何线索。他若做过，定会留下痕迹。眼下最紧要的还是师父的案子。是啊，思来想去，能在将军府里动手脚的也只有乔木。但他是如何做到将那么大几箱东西运进府里的，尚且不知。话音刚落，屋外响起六婶的声音：“少将军，您怎的过来了？”六婶住在将军府隔壁，是战士遗孀，常受孟夫人照拂。孟夫人当即让凤九言藏好，随后她走了出去。母亲，我说您去哪儿了呢？原来是来了六婶这儿。六婶只以为孟夫人是来见老友的，便帮忙守着秘密。少将军，夫人待我好，来瞧瞧我。早知您今日也来，不如一道呢，人多热闹。两人没待多久，便各怀心思的离开了。多谢你了。不过他们都走了，你还不走吗？那位孟少将军最近常来吗？是啊，常来。少将军心善，我这瓜棚都是他搭的呢。他来这儿一般会待多久？你一直看着他吗？你问这么多做什么？我可告诉你啊，少将军可是个好人，你莫想着要对他不利。我乃皇城来的密使，皇上近日有意封赏孟少将军，命我前来探查。孟夫人对我有恩，我便暗中点拨。哎呦，原来是密使大人呀！说起这位少将军呀，哎呦，那可真是爱民如子呀。他呀，总来我这儿帮忙，不止为我建瓜棚，还要帮我重建房屋呢。喏，就是那西屋，还没有砌完呢。无妨，我去看看。凤九言在屋里走了一圈，忽然间他看到了异样，解决了上面的泥土，便露出一块四四方方的木板，再翘起那木板就是一条地下通道。他只用火折子照了下，便想通了乔墨是如何将那几箱子东西运进将军府的。次日，这是你生父的加急信件，原是给你师父的，我先拆了看过，你且看看。打开信一看，才知那暴君竟然不信他已经死了，威逼奉父交人。皇上不会无端治罪凤家，他还是以北境这边的事为重，竟是从六婶家中挖的地道吗？他定然还会回来处理这密道。你说的不错，我这就安排人蹲守。皇城时值10月下旬，凤燕臣与周家小姐大婚在即。第二日早朝过后，凤父又被单独留下。凤家要办喜事了。是的，皇上。兄长娶妻，皇后还待在祖庙，合宜吗？凤父听出皇上这是在催促他交人了。皇上，微臣实在是不知啊。看在先帝的份上，朕对你们凤家已经足够仁慈。1个月的期限制，朕就拿凤家满门为皇后陪葬。凤父吓得一哆嗦。皇上万万不可呀！朕没有什么做不出的。北境，关于孟渠受贿一案，钦差收到新线索，可以证明其清白。但出乎凤九言和孟夫人的意料，为孟将军平反的是乔墨。乔墨找到了那些赃物的源头，证明他们来自于一伙盗墓贼。他们为了藏匿这些非常所得，将其运至将军府。孟渠无罪被放出，钦差也将案件真相陈情，告知远在皇城的圣上。夜间，孟夫人和凤九言见了一面，她颇为不解，乔墨到底想做什么？或许他知道您在查龙虎军的事，他做这事是为了分散我的注意，让我不再查龙虎军。那他可真是煞费苦心。我和你师父哪里对不起他？他这般算计我们。他如今手段狠毒，没有底线。为了您和师父的安全，也为了这北大营的安宁，我认为不能让他继续待在北境。你想怎么做？翌日傍晚，乔墨回到将军府。师姐，你回来了，师妹。师姐，你怎么会回来的？我真的好想你。好啦，你这丫头都多大了，还是这般黏你师姐？粘人一些也没什么不好，反正你师姐不会再走了，有的你粘的。师姐，你不走了？我不是说过吗？很快就会回来的。皇城那边的事都已处理完，没必要继续待在那儿。可你是一国之后啊，皇上会让你轻易离开吗？我自有办法。不过我回来，你不高兴吗？怎么会？我早盼着这一天了。10日后，
皇宫。皇上，有消息称皇后娘娘在北京。萧玉眼底攒动着暴雨将至的黑暗，面色冷到极致。他就知道凤九妍不会死，居然跑去了北境了。哼，北境吗？你带上一队人马去北境。说到此处，他又改了主意。那女人本事了得，以一当百，陈吉只怕不是她的对手。11月17日，皇帝要亲自去巡查边境军营，但没人知道他会去哪个军营。北境那日，我在客栈遇到几个士兵，他们仗着是北大营的人，对良家女子出言轻薄，还声称你会护着他们。师姐，那些人在外面惹事，我也听说了，可不敢和他们作对。自从我女子的身份暴露后，这军营里好多人不服我，与我作对，愿意真心追随的就那么些。我若是连他们也得罪了，岂不是……那是你的兵，我不会插手过问，只是想提醒你，一将功成万骨枯，同样的，一将也可败于一小卒。半个月后，北境迎来一位极为尊贵的远客，末将孟渠参见吾皇。乔默也跟着低头行礼，他眼底暗藏谋算。本以为皇上顶多派皇家侍卫来捉拿师姐，没想到他竟然亲自来了。将军府，师姐，大事不妙，皇上来了，你先去山上避一避吧，我担心他发现你。凤九妍的眼底掠过一道冷意，果然就这么出卖他了吗？我都打点好了，等皇上离开你再回来。对了，师姐，这面具还是太招摇了，为了避免路上有人缠住你问话，要不你还是戴面纱吧。凤九妍看破不说破，你想得周全。片刻后，乔默送走了凤九妍，转而流露出一抹狠意，却不知他的心思，凤九妍早已看明。将军府的后山上有一座木屋，那是孟将军所建，用以避暑。凤九妍来到那木屋，一推开门就看到里面站着一个人。这儿比皇宫舒服吗？这话说得云淡风轻，凤九妍却感受得到他那隐忍不发的盛怒。也是，身为皇后的她跑了，这是对萧玉这个君主和丈夫尊严的践踏。为何要逃？因为惧怕。那晚，臣妾用兄长教的法子弄晕了你，而后不知所措，想要活命，也想逃离这不自由的人生。失忆，在义庄寻了名女尸，想让所有人以为皇后已死。你真想死，不必弄虚作假，朕可以成全你。错在何处？曾以为身为凤家女，无法选择自己的姻缘，无法背弃家族期望，错在不该任性妄为，拿整个母族的性命换我一人的自由。你说的不对，朕告诉你，你错在哪儿。话落，萧玉蓦地揽住凤九妍的腰，狠狠地吻上她的唇。凤九妍骤然一惊，下意识地守着唇齿。萧玉却早有意料，另一只手捏着她下颌，生生掰开她紧闭的牙关。唇齿交融的瞬间，凤九妍心中燃着怒火，随即又好似认命一般地闭上了眼，放下了低垂推拒的双手。她以为忍忍就过去了，但眼前这人，他将这事儿当作惩罚。萧玉那不叫亲吻，几乎是用咬的，透着股狠劲和残暴，不给凤九妍呼吸喘息的机会，缠住她的舌，要将她拔了似的。凶猛的碰撞间，唇齿内蔓延一股血腥。凤九妍的暂时顺从，果然让男人很快消了怒气。不过片刻，萧玉放过了他。现在可知道错在哪儿了？那晚，臣妾不该推开你。萧玉似是满意了，彻底松开他，冷着声命令下山。军营内，乔默心情甚好，眼瞧着这天气都变好了。师姐也真是的，都是做了皇后的人了，怎么敢逃呢？龙颜大怒，师姐承受得起吗？只怕要遭不少罪，毕竟他们这位皇上格外暴力。少将军，皇后娘娘也随皇上来军营了，他们看起来可恩爱了。乔默感到难以置信，这怎么可能？乔默直接去了帝后所在的主帐，孟将军正在亲自作陪。乔默则看到师姐坐在皇上身边，唇格外红，还有一块破皮，显然是剧烈的亲吻所致。而皇上的眼神时不时地落在师姐身上，好似很在意她。这并非乔默想象中的画面。皇上抓了逃跑的妃嫔，应该严惩才对。师姐不是不想回皇宫吗？应该会反抗啊。他们之间不可能如此和谐的。末将参见皇上、皇后娘娘。免礼。听闻北大营有一支娘子军，可否有劳少将军带本宫去看看？还不等乔默有所反应，萧玉剑眉轻锁。皇后，军营不比皇宫，待在朕的身边，想看什么，让他们安排便是。他不会再给凤九妍逃跑的机会。便带着凤九妍离开了。马车里，你与那孟乔默相熟？初到北境时遇险，是少将军出手搭救，后来又蒙他暗中收留。萧玉皱眉，
孟乔墨收留了皇后，那么向他告密的定然也是孟乔墨。皇上，臣妾有一不情之请，可否将少将军调到皇城任职？你要干政？一为报恩，少将军的女儿身暴露后不为将士们所容，军营中女子是弱势；二则是为了皇上。皇上您一直担心孟家父子拥兵自重，乔墨是孟渠的弟子，这些年对他视如己出，若能将乔墨扣在皇城，孟渠便会有所顾虑。哼，让那孟乔墨做质子吗？皇后，你就是这么对你的救命恩人？比起私情，臣妾更想为您分忧。如今孟少将军在北大营的威望已经远远高过君主，臣妾私以为这真是功高盖主了。将少将军调离，也能逐渐让北大营回归皇上您的掌控。他看似真诚的建议，让萧玉渐渐忽略后宫不得干政的规矩。他也认为凤九言说的这些没错，孟家父子战功赫赫，若说他真的毫无芥蒂是假话。君王多疑，此番他来北京视察，亲眼所见，军营乃至这北京百姓简直视孟家父子为神，那他须得去神。2刻钟后，马车在一家温泉客栈外停下，房间很大，分为寝室和浴房。萧玉便进了浴房，准备泡一泡，去疲乏。凤九言坐在外面，心里想着乔墨调职一事，也不知这暴君如何想的，是否被他说动。一盏茶后，萧玉披着那客栈的锦衣出来了。水。他伸手过来，却不是要接凤九言的水，而是抓着凤九言的胳膊，将他扯入怀中。凤九言这次反应极快，一个侧头，堪堪躲过那一吻。说什么报恩，为了朕，可真是虚伪。你晓得是那孟乔墨出卖了你，想将他调到身边慢慢折磨。朕猜得可对，你是真的想回来，还是被逼无奈的？今日在木屋见你，你背着行囊，本是打算继续逃的，对吗？想回去。他说谎了，那又如何？那可是我南齐第一女将军，毁了她，你拿什么赔？若论对南齐的价值，你连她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臣妾从未这样想。说着，萧玉又要低头吻过来。凤九言没有躲。皇上不介意吗？臣妾曾被那些山匪……错不在你。真要算起来，是因为自己凌燕儿才会对付他，凤九言才受此无妄之灾。萧玉正准备加深这一吻时，凤九言的心骤然一缩，忽然用力推开。皇上，臣妾介意，臣妾始终忘不了那些事，恶心，想死，这便是我对于此事的感受。所以，别弄脏了您。凤九言无情地起身，留下独自凌乱的萧玉。娘娘，您要去哪儿？屋里太闷，出来吹吹风。娘娘，属下冒犯，没有皇上的命令，您最好……你们跟着他。是。凤九言在楼下喝了一壶茶，这才抚平方才在屋里的燥热心烦。他并非因为山匪那些事拒绝萧玉，而是实在放不下心中那人。哪怕他再也回不来，凤九言也甘愿为他守一辈子。凤九言并非那从一而终给自己立贞节牌坊的，只是觉得这世上再没有比他更好的人了。凤九言没办法越过他去和别的男人好，或许凤九言也会受不住撩拨，想要寻求身体上的愉悦和释放，但他可以克制。这一晚，凤九言睡的地铺，萧玉半夜将他抱上床，去了另一间屋子。翌日，皇帝巡查结束，就要离开北京。乔墨则暗自舒了口气，皇上一走，师姐也会走了。皇城监门卫一直空缺，孟乔墨，你可愿接任？在场众将领甚觉诧异，监门卫上将军，那可是香饽饽，旗下设郎将、校尉、执掌、长史、司马及各个参军，管理着200多号大小官员。虽说不如管理几万士兵威风，但那可是天子脚下，是皇城的官，不用在战场上拼死拼活。乔墨却沉默了，心里一阵翻腾。他做了这么多，就是为了待在北大营，如今却要让他离开这儿，那他岂不是白费功夫？事实上，凤九言也没料到萧玉这么快就做了决定。凤九言望向萧玉的时候，萧玉也朝他看来，眼神凉薄，却传达着只有他能意会的东西。这样，你可满意了？任职要紧，限你3日内启程。皇上，乔墨还试图挽回。末将替小女谢皇上隆恩。乔墨心不甘情不愿，好似吃了苦瓜。谢皇上恩典。刚上马车不久，下雪了，一只手伸来握住他的手，将他抓了过去。雪飘进来了。凤九言试着挣脱自己的手，却被男人握得很紧。他察觉到男人的情绪不太对，
好似回忆起不好的事，身体紧绷着。凤九言假装不知萧玉的惧，也没有因此对他生出嘲讽，任由他抓着自己的手。萧玉的恐血症源于他很小的时候。皇城偏南，冬日里也极少下雪，但那年雪格外大，格外厚，整个皇宫都被雪淹没了，寸步难行。母妃从高处一跃而下，摔死在雪地里，鲜红的血融进那白雪中。他抱着母妃凉透的尸体，跪在雪地里哭喊，喊了许久，没有一个人过来。彼时就仿佛落入另一个天地，只有他和死去的母妃，周围一片死寂。握着凤九言暖和的手，萧玉的不适感很快褪去。腊月18，萧玉一行人抵达皇城隔壁的驿城，投宿一家逆旅。这一路，萧玉和凤九言都是分房睡，但这家店里的房间格外少，两人被安排在一间房，好些侍卫只能挤在1楼柴房。冬日寒冷，凤九言也不想委屈自己睡地上，好在被褥够多，便像之前在云城客栈那样，两人各自盖着一床被褥，不会有肌肤之亲。客栈简陋，没有地笼火墙，床边生着一只火炉，却也不足以让整间屋子暖和起来。凤九言体寒，就在他要顶着寒冷睡去时，一只手探入他被褥。这样凉，难怪睡不着。凤九言还没回答，男人那胳膊搂住他的腰，将他拽入一块暖和的天地间。那是男人的被褥。凤九言本该拒绝，可困得发沉，实在抵抗不了这突然的暖流，他瞬时便昏昏欲睡。到睡着了也没想明白，怎么萧玉的被窝这样暖。事实上，萧玉这边同样很冷，只是他暗自用内力烘干了潮湿的被褥，加上他本身体热，便不觉得难挨。但被窝里多了个人，他反倒不好受了。他翻身侧躺，贴着凤九言后背，将他搂得更紧了些。凤九言在睡梦中只感到一块暖阳照着他后背，但被窝里多了个人，他反倒不好受了，不自觉地贴近，再贴近。翌日，阳光照进屋里，这床榻上相拥而眠的两人。萧玉先醒，看着怀中躺卧的人，心中流淌过一抹异样的情潮。被窝里又有些凉了，他再次使用内力增了些暖意。看凤九言安睡的模样，好似很值得。他不晓得对于皇后的这份情愫是否就是男女之情，他明明只是想查清楚皇后身上到底有什么秘密，但不知从何时起，却越来越脱离他的掌控。或许他只是遵从着肉体的渴求，消想着凤九言的唇，甚至于更多。就好比现在，他克制不住的想看皇后这张脸变得不再平静，为她痴迷，想要亲近她，摧毁她。凤九言醒来时，只看到萧玉已经洗漱完，坐在那桌边看书信，无比专注。昨晚好像睡得不错。既然醒了，洗漱完便启程。是。出房间时，正巧碰上那客栈伙计。公子，您这身子没什么事儿啊？这一大早就洗冷水澡，这又怎么能吃得消哟？那伙计还想多嘴，萧玉一道凌厉的目光投去，他顿觉不寒而栗，乖乖闭上了嘴。凤九言没有多想，只当萧玉癖好特别。毕竟军营里也有人喜欢冬日游泳，说是这样能够强身健体。3日后进了皇城，入宫前莲霜被送到凤九言身边，莲霜十分惊喜。娘娘，凤九言问过才知道，在他死后，萧玉对外谎称他一直待在祖庙，为了圆谎，还把莲霜送了过去。娘娘，是皇上找到你了吗？凤九言摇头，不是。他若不愿现身，萧玉找不到他。现在将乔墨困在皇城，师娘他们就能安心调查龙虎军一案，他也能查乔墨。而微强留在北境会过得很好。随即他将伍佰弄来的假死药好好存放，以备不时之需。午后，嘉嫔和江嫔二人来到永和宫。嘉嫔猜测，皇后娘娘，您真的去祖庙了？可我派去打听的人回来说，您根本不在那边呀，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你派去的人未必可靠。皇后娘娘，这就要过除夕了，后宫事务繁多，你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吗？皇后要操持的大事不多，无非就是一个接一个的宫宴。中秋宴后便是这除夕宴，相比之下，除夕宴是大阵仗，需宴请百官。凤九言又有的忙了。臣妾参见皇上，除夕宴至，皇上过来是有何吩咐吗？朕无事，便不能来吗？整个皇宫都是您的。皇后呢？你也是真的？是。手这样凉，怎么不把火墙点上？还好，不冷。你兄长大婚时，朕忙于国务，忘了给他送上贺礼。回头你想想，送什么合宜，给他补上。事实是，那时他连灭了凤家满门的心都有，几次三番把老丈人请到御书房喝茶，怎么可能有心思给凤燕臣贺新婚？是，臣妾会安排。萧玉眼神凉凉地看着他。
朕肉说今日要召你侍寝。侍寝？他在想什么？说到侍寝，萧玉才瞧见他脸色有变化，虽然那变化很小，还是逃不过他的眼，那是一种惊愕、抵触、抗拒。不是只会说是吗？凤九言的眼神微重，他张了张嘴，却是什么都没说。这个时候少说为好。好在暴君受不了他的冷淡，没待多久就走了。2天后，乔默来到皇城任职监门卫，他首先入宫谢恩。萧玉对他的情感很矛盾，一方面若非他透露消息，自己没这么快找到皇后，但另一方面，背后出卖人非君子所为。他从来不自诩正人君子，却也瞧不起这等行径。乔默出宫前，永和宫的人来传他参见皇后娘娘。皇上很器重你。师姐，你知道的，我只想待在北境，在师父师娘膝下承欢。不知怎么的，皇上突然要我来皇城任职。凤九言比任何人都清楚这是为何。监门卫掌管宫城各门，是禁军的一部分，以后可时常出入宫中。给我做个伴，不好吗？就只有这一个好处了，否则我是万万不能接受这任命的。师妹，皇命不可违。师姐，皇上待你好吗？好与不好，在你看来如何界定？若能像段大哥那样，便是极好的了。最熟悉你的人，往往晓得如何伤你最深。凤九言心里好似裂开一道口子，血从里面流淌出来，生疼。皇上是这南齐之主，天下间又有几人能与他相比？乔默略感惊讶。师姐，你这么说，难道你喜欢皇上？骗人！师姐分明最喜欢段大哥。万物都在变，人心亦如此。等你遇到喜欢的男子，便能知晓我的心情。女人在感情面前，时常口是心非。我已放下故人，而皇上仍然心心念念那逝去的容妃，这令我恼火。是以我便以此方式试探试探他的真心。说起来，还得感谢那个出卖我的人，让我与皇上在林中木屋重逢，也让我晓得他对我的情谊。师妹，你会为我高兴的，对吗？乔默只觉得恍恍惚惚，不知他所云。师姐竟然喜欢皇上，如此说来，难怪木屋相见，师姐那么轻易就跟皇上走了，而皇上也没有追究师姐逃跑的事儿。他们两情相悦，自己反而阴差阳错的促成他们和好了。凤九言自认卑鄙，为了引出乔默，他说了谎，还将萧玉牵扯进来。可他必须这么做，才能试探出乔默做这一切的动机。以前他认为乔默所图的是孟少将军这个位置，可他宣称以苏焕的身份留在北境，本不会对乔默造成威胁。但是乔默还是出卖了他，要将他推回皇宫。加上师母曾说过，乔默想烧掉他房里的那些信，可见乔默做这些事不只是想要少将军这位置，更深层的是在对付他这个师姐。乔默恨他。如果他的以上猜测都没错，那么得知他和皇帝相爱，得知他在宫里过得很好，乔默一定会忍不住出手。当然，我为师姐高兴。2天后，太皇太后冷着张脸，臣妾参见。别了，皇后这里哀家可受不起。皇祖母，发生了何事？你问问他，再问问他那个好父亲，瞧瞧他们凤家干的什么事儿。太皇太后息怒，您才喝了药的。皇帝，当初若不是先皇下旨说这凤家女好命，能庇佑我南齐昌盛不衰，你又怎会娶她为后？但事实却是，他们凤家弄虚作假，买通龙华寺的僧人，在当初大师卜卦后换了他们的命书。这凤微强根本不是皇后之命。皇祖母，此事体大，望您慎言。哀家还会冤枉了凤家吗？那僧人已经招认了，不信的话，现在就召凤家人入宫，让他们对质。半个时辰后，凤父匆忙入宫。皇帝，你好好问问，那件事儿是不是他干的？此僧人供出，当年是你收买他，让他换了皇帝的命书，可是真的？皇上，微臣真的没有啊！谁能想到，那么多金子封不住这和尚的嘴。太皇太后看谁都不顺眼，直对那僧人。出家人不骗人，你可骗了我们不少啊！狼狈为奸，都是狼狈为奸！皇帝，把他们都给斩了！皇上，想证明谁说的是真的，其实不难。每个月一锭金子，这不是小钱，只要查一查凤府的账，就能一探真假。皇上，太皇太后，不必再查了，微臣认罪了。凤父不打自招。
萧玉那冷峻的脸上附了层阴翳。你这混账，戏耍先帝，为你女儿入宫为后不择手段，你何该被千刀万剐？皇上，都是微臣逆人所为，除了微臣，再没有人知晓此事了。尤其是皇后，皇后根本不知道。皇帝休要听他多言，这件事皇后多半是知晓的，即便真的不知，也该论罪。启禀皇上，太皇太后，其实按着当年算出来的命数，皇后娘娘不止无法庇护南齐，反而会给南齐招致祸患。皇帝废后吧。皇祖母，一事归一事，命数被调换与皇后无关，朕不会废后。此事由不得你感情用事，哀家一定要废后。朕不会让自己的血脉流落在外。此话一出，几人都震惊了，包括凤九言都看向了萧玉。皇后她难道是皇后有孕了？什么时候的事？你休要蒙骗哀家。这些日子你从未宠幸过皇后，她如何会怀上？在祖庙所怀，其居住并未记载。你是一国之君呐，你们怎么可以在皇家祖庙做那等事？旋即他意识到殿内还有旁人，立马先屏退了他们，独留下皇帝和皇后。是不是你勾引的皇上？祖庙那地方岂容你胡没胡来？皇祖母，朕与皇后是夫妻，勾引之词太过严重，何况能在祖宗见证下怀上龙嗣，想必也能告慰他们。皇堂，等等，皇帝，你不是在喝药吗？不是无法行事吗？皇祖母，朕已无碍。传太医。很快太医来了，那太医躬身为他把脉。启禀太皇太后，皇上，皇后娘娘确已有差不多2个月的身孕。显然这太医是萧玉的人。凤九言心跳不宣，既然早已有孕，为何不告诉哀家？在祖庙时，皇后便觉腹痛，朕只当她水土不服，便让她歇了几日。后来宣大夫诊治，疑心是有孕所致，便安排她继续留在祖庙养着。本想等胎相稳定后再昭告天下。难怪前段时间皇后一直待在祖庙不回宫，原来是，即便她怀上孩子，也不能再做皇后。皇帝，你若实在不舍，将她降为妃吧。这是朕的第1个孩子，她的生母必须是皇后。你早日另立皇后，将那孩子放在皇后膝下抚养，不也是一样的吗？哼，当着我的面说这种事合适吗？非其生母，总是隔着一层，朕不愿她与朕一样。何况皇后很好，深得朕心，朕无需另立。可你如何向天下人交代，向先帝交代？先帝遭蒙骗并非光彩之事，是以朕认为不如让这件事彻底尘封。你想就这么算了，什么都不计较了？最重要的是，朕与先帝不同，从来不信那命书。太皇太后身心俱疲。你是皇帝，你想怎么做就怎么做吧。永和宫，凤九言刚坐下没多久，萧玉就来了。皇上，假的成不了真的。萧玉晓得他的顾虑，他视线下移，落在他腹部。那就尽早让他成为真的。凤九言呼吸微滞，萧玉真是疯了，这种玩笑都开得出来。朕是认真的。您应该知道，山匪那件事后，臣妾便伤了身，无法。不试试怎么知道？旋即，他召了位太医进来，给皇后看看，她这身子能否调理好。太医奉命给他把脉，又通过一些望闻问切的手段，最终断言：禀皇上，娘娘凤体安康，完全可以有孕。凤九言的情绪有些烦躁，萧玉坐在那儿，审视地看向他。看来那禁药的效果很好。他记得凤九言说过，为了修复那身子，用了异域的禁药，吃过不少苦。萧玉摆了下手，示意太医退下。你若没有孩子，太皇太后那边，朕保不住你，更保不住你父亲。臣妾宁可您公事公办，本就是父亲的过错，他理当受罚。哼，还真是无情啊！连朕都要怀疑你是否是他们的亲生女儿了。臣妾占一个理字。再一抬头，萧玉已经来到他面前，强势地将他拽起。既然能怀，就给朕怀上，否则你们凤家欠下的债，朕会一笔笔讨回来。话落，
他便抓着凤九妍的腰，将她扛在肩头，朝着那床榻走去。珠帘碰撞作响，萧玉将人扔在床上，毫不怜香惜玉地栖身过去，抓着凤九妍两只胳膊，摁在她脑袋两侧。萧玉居上，睥睨着他的一切，仿佛在萧玉眼里，凤九妍不过是他唾手可得的猎物。看着凤九妍用力挣扎，又不敢暴露武功，看着他的脸色一阵白一阵青，看着他的呼吸变乱变急促。凤九妍用力又不敢用全力，他从未这般憋屈过，被一个男人压在身下动弹不得，两只手被按着，整个上半身都使不上力。不一会儿，他额头便沁出细汗来。萧玉眼中攒动着一簇簇火苗，转瞬间就化为熊熊烈火，毁于他腰腹。看着凤九妍的眼神，犹如一头饥饿到极限的孤狼，喉结上下滚动间越发的干渴，没有给身下的人一点喘息的余地，那薄唇蓦地欺压上去，有力地冲破他牙关，而后一番横冲直撞，往深处吞噬席卷。听着那水泽交融声，听着他喉间发出的抵抗声，真是叫他爽快的很。此时凤九妍脑海中一片火热，想杀了他的心都有。凤九妍厌恶他的吻，厌恶他的一切，可又不受控制的被他掌控着。凤九妍的手被他抓着，被死死按着。他挣扎反抗时露出的一截胳膊，其上青筋冒出，而男人的手背青筋更是根根分明胀起来。力量与力量的较量使得那床褥起了褶皱。萧玉感觉得到凤九妍一直没有放弃抵抗，那两只胳膊几次差点逃脱他的掌控。好在他力气更大，而凤九妍不敢暴露有内力。哼，真傻。萧玉早就知道了，他这也算趁人之危，趁着凤九妍有所顾忌，将他啃咬得快要发了疯。不知过了多久，帐内的动静小了些。萧玉离开他的唇，对上他鲜红的几乎藏不住杀意的眸子，真凶啊！看来凤九妍真是一点不愿意。既如此，当初为何要让他会错意？为何要让他以为凤九妍对自己有情？这是凤九妍自找的，他无需感到愧疚，无需自责。凤九妍是他的皇后，他对皇后做什么都是理所应当，任何人都不会为此指责他。但是看着凤九妍那眼神，萧玉真觉得刺眼。若他选择继续下去，强要了他，似乎就和那些山匪没两样。萧玉的呼吸一重，该死的，为何这样麻烦？他蓦然起身，走出了那层层障碍。凤九妍立马坐起来，眼底的肃杀几乎要涌出。不一会儿，连双小跑进来：“娘娘，娘娘，你没事吧？”凤九妍冷静下来，克制着那躁乱的情绪，让连双拿水来，想要漱口。连双莫名胆寒。若是让暴君知道娘娘如此嫌弃与他亲热，恐怕永和宫又要不得安宁。紫晨宫那边已经乱了，紫晨宫内那高大坚固的屏风瞬间毁于帝王之手，四分五裂。刘世良站在张子门外，压根儿不敢进，也不知道皇上发的什么火。他听说皇后娘娘怀孕了，这难道不是喜事吗？孝贤宫，皇后怀了。是的，娘娘，这会儿整个皇宫都已经知道了。竟然这么快，怎么会这么快呢？皇上不是没再宠幸过皇后吗？此事没人敢议论，但奴婢猜是在祖庙时。住口！宁妃眼里的嫉妒化成火，能把一切吞噬。两盏茶后，永和宫殿内只有凤九妍和慕容婵两人。慕容婵站在他面前，生生被衬托成牡丹阴影下的野花。当年命书调换一事，你是如何知晓？嫔妾也是才知晓。本宫执掌后宫，会连这点事都打探不到吗？静贵人，你是现在坦白，还是享受点皮肉之苦？皇后娘娘，哪怕真是嫔妾告发，也是您父亲做错事在先，您因此责罚嫔妾，不怕被人知晓后说您包庇。本宫不在乎你告发一事。龙华寺是皇家寺庙，深受先帝庇护，本宫猜是有人向你告密，否则你不敢疑心龙华寺的僧人。皇后娘娘，您说的不错，嫔妾的确收到了一封告密信，这才知晓当年的密信，但嫔妾无悔，揭发此事是不想南齐国运有损。那封信呢？本宫以为你是聪明人，可你竟也甘心沦为他人手中的棋子。那神秘人既知晓此事，为何不直接将密信送到太皇太后，亦或者皇上手里？为何偏偏向你告发？你可有想过？他当然想过，无非是鹬蚌相争，渔翁得利，但是他不想错过那机会。凤九妍要让慕容婵配合，就得攻其心。在这后宫，也只有你能与本宫争上一争。本宫不怕与你较量，但若中了小人奸计，两败俱伤，那便不值当了。你以为那人只掌握着本宫的秘密？哼！实话告诉你，本宫也收到了一封密信，上面有你父亲卖官的帖证。
自己看，不怕告诉你，本宫当初能扳倒林燕儿，也是拜这神秘人所赐。是他将林燕儿的罪证一一送到本宫面前。您竟然很早就和那神秘人有所接触了吗？可您为什么要告诉嫔妾？当初本宫做了和你一样的选择，成为那神秘人的棋子，结果便是一直被他所控，所有的秘密被他挖了个干干净净。敬贵人，可愿助本宫一臂之力，抓住那贼人？能助您铲除奸佞，还后宫一个清明，嫔妾求之不得。很快就到了除夕这天，而此时守卫松懈的芳菲殿潜入了一道黑影。何必着急离开？你打不过我的，师妹。师姐，我太想您了，就想着易容来宫里陪您一起过除夕。可这宫里太大，我迷了路。哼，你怎么不问问我为何在敬贵人宫里？慕容禅为了抓到神秘人，愿意配合。早从几日前，这芳菲殿的侍卫就被调换过。今夜除夕，凤九言料定，乔墨以为慕容禅迟迟没有动手，很可能会过来再加筹码。乔墨，我怀疑过很多人，但怀疑你最令我痛心。与皇帝两情相悦，是我说来骗你的，否则我怎能亲手抓到你？师姐，你怎么能骗我呢？真是的，我竟然相信了。既然被你抓到了，我无话可说。没错，都是我做的，我不后悔做这些。当年我厄运在孟家，凭着我乖巧懂事的性子，一定能留在孟家，并让他们收我做女儿。可师姐你非要横插一脚，让他们收我为徒，转头你就做了他们的养女。这孟家大小姐的位置是你抢我的。乔墨既然知道凤家的事，就知道他从小被养在孟家，师父师娘本就是他的养父母，谈何抢了他乔墨的位置？一个已经入了魔怔的人是怎么都叫不醒的。在你闯荡江湖那几年，是我伺候着师父师娘，他们明明就很疼我。你回来后又不知耍了什么手段，他们眼里就只有你了。后来进了军营，明明我武功不差，也可以有一番作为，你却要我做暗卫，做你的暗卫。就连段大哥以前也是喜欢我的，他第一天来北境是我给他指路，没有遇见你之前，他眼里只有我的，是你把他抢了去。为什么所有我在意的人都会选择你？你若学不会正视自己，那头上的阴影永远除不掉。我是打不过你，动不了你分毫，所以我只能折磨凤微强，看着他那张脸，就像是师姐你被我折磨，跪在我脚下求饶，我折磨了他一夜。师姐，你不能杀我，我现在可是孟少将军，是北大营的定海针。孟少将军若死了，北方会大乱的。我最后问你一次，真的不后悔吗？师姐，你教我的，绝其无悔。宫外，乔墨匆匆处理了伤口，回府邸的路上，马匹突然被绊倒。500，乔姑娘，您真该好好认错的。乔墨骤然意识到，师姐根本就没打算放过他。皇宫大殿内，除夕宴上一派和谐，如此热闹的场合，只有皇后的位置一直空着。萧玉几次看向了空位，皇后身体不适，要不要派太医瞧瞧啊？太后，方才嫔妾离席去瞧过，皇后娘娘乏得很，已经睡着了。这怀了孩子的总是嗜睡，皇帝你也要多多关怀呀。皇祖母、母后，朕这便去看看皇后。慕容禅有心阻止，可皇上已经走远了，他不由得担心起来。皇后正在芳菲殿捉那神秘人，不会有事吧？永和宫内殿，凤九言坐于桌边，一杯杯地喝着酒。都说一醉解千愁，可一坛酒已经快要见底，他仍觉得不够醉，始终想不通他到底哪里对不起乔墨。他将乔墨当作自己的亲妹妹一般疼爱，少将军之位，乔墨想要他给就是，只要他有，只要乔墨想要，他都能让。是他那3年只顾着打仗，忽略了乔墨的感受吗？可再怎么样，乔墨都不该那样对微强，归根到底都是因为他，微强才会变成如今这样，都是因为他。莫大的愧疚吞没着理智，凤九爷一心求醉，直接端起那酒坛，将酒往嘴里倒。他这边喝酒，另一边乔墨被500灌了药，丢进了一间废弃的寺庙，那里面有许多男人垂涎欲滴地盯着乔墨。500，放我出去！师姐不会这样对我的，她不会。忽然有人拽着他2条腿，500抱着剑守在门外，脸色无比冷漠。微强小姐那样柔弱的女子，乔墨都下得去手，这点教训都算是便宜她了。听着里面的惨叫，他无动于衷。永和宫，
萧玉一踏进来就闻到一股浓重的酒气。只见他的皇后坐靠在床边，发丝微乱，耷拉着脑袋，像是睡着了。萧玉气不打一处来，他正要开口训斥凤九言，凤九言突然勾住他脖子。凤九言一跃而起，将萧玉一推，把他反压在身下。想死吗？赶紧滚下去！然而话音刚落，又被那女人一吻封唇。还清醒吗？啊！真问你，看清楚这是谁了吗？他不会再会错意，但凤九言清清楚楚地看着他的脸。知道，我知道。这一刻，凤九言厌恶自己。他从前最恨那些欺负女人的男人，现在却成为他们的帮凶。从未想过有一天他会用那样的手段报复乔木。纵然乔木罪该万死，可曾经的情谊是真的。那个跟在他身后甜甜的喊他师姐的小姑娘，那个在他练功受伤会傻傻的跑去采药，摔破了头还傻傻笑的小姑娘，都是真实存在过的。让吴白做那事，他后悔过，他甚至想就这么冲出宫去制止。可是他又想到微强，微强是无辜的，却因为他被卷入无妄之灾，失去清白，失去做母亲的资格。我要你给我。废弃的庙里，男人换了一个又一个。乔木起初还会哭喊，后来便没了声。他趴在那草堆里，瞪着一双眼睛盯着门，好像一具没有灵魂的泥娃娃，浑身冷透了。他没想到，真的没想到，师姐居然会用这种手段对他，好痛啊！师姐明明说过会一辈子保护他，师姐骗人。次日，永和宫里，天刚亮，阳光照进床帐，露出一截女子的胳膊，上面印着几枚吻痕，旖旎富有春意。旋即被一只粗粝的大掌抓去，塞进背中，布帛摩擦，窸窣作响。凤九言这宿醉过后，头格外痛，他难受的醒来，睁开眼后，却见身边躺着个人，是萧玉那个暴君。仅存的醉意瞬间褪去，凤九言呼吸一滞，男人还睡着，一张脸俊美妖孽，唇色透着点点红润，脖子处还有红痕。紧接着，昨晚的记忆逐渐拼凑起来，他想起来了。昨晚他喝醉了，然后萧玉出现，他那时乱得很，为着乔墨和微强的事自责，竟想要干脆毁了自己，和他们落得一样的境地才会解脱。所以他抓着萧玉强吻了他，可后面发生了什么他记不得了。被子里面几乎是一片狼藉，衣服压着衣服，前胸大辣辣的露着。他们昨晚真的，但事情已经发生了，不能一直怨天尤人。醒了吗？男人坐起身，衣襟松垮垮的敞开着，露出他精壮的腰腹，上面还有凤九言昨晚的抓痕，一道道格外明显。他钳住凤九言的下巴，将他的脑袋搬过来，让他看着自己，如燕族的猛兽变得驯服下来，眼神慵懒平和，掺杂着一丝从未有过的温情。昨晚臣妾喝醉了，若有冒犯，敬您宽恕。这种事不会再有下次。萧玉剑眉连起，眼神里那点温情瞬间褪去。哼，皇后昨晚可是答应会尽快怀上皇嗣，这一次便够了吗？醉酒之言，办不得朕。喝醉了便不作数吗？皇后，昨晚可是你主动的，是你抱着朕求着朕要你，这些也不作数吗？他说的略显夸张，但凤九言主动确实没错。凤九言眼神漠然，一言不发地看着他。萧玉看他这态度，想到一句话：提起裤子不认人。那是形容负心汉的，没想到女子也会这般。他气急反笑，那视线如同刀刃，要劈开凤九言。好，朕只当被狗咬了，下回别栽在朕手里。哼！他抓起自己的衣裳，起身出了帐。萧月回到紫晨宫，浑身环绕着一股幽怨之气，所到之处，宫人都脸生屏气。殿内才换上没几天的屏风，又被萧玉弄得四分五裂。刘世良看着那残骸，叹了口气，又得换新的了。此时宫外那废弃的寺庙内，人群已经散去。乔墨衣不蔽体，身上青一块紫一块，触目惊心。你会有报应的。不，这是你的报应。万寿宫，凤九言到时，萧玉也在。他脖子上的痕迹没有丝毫遮挡掩饰，就这么暴露在人前。皇后，你这孩子来的不容易，可得小心些。萧玉没有为凤九言说一句话，眼神乌沉沉的。是，太皇太后，臣妾谨记。
萧玉蓦地抬眼看过来，那视线里掺杂着凛冬般的寒意。凤九言装作没看见，自顾自入了座。他不理解萧玉有什么可怨他的，昨晚的事他吃亏了不成？他若不愿意，可以推开自己，毕竟自己醉了，而他还清醒着。皇帝脖子上的东西，太皇太后瞧着极为碍眼。他提醒道：“回头遮一遮，叫人看见，成何体统？”萧玉仿若未闻，他便是故意的，要让所有人看看皇后都对他做了什么。这个该死的负心薄幸的女人。拜见完太皇太后，凤九言又去了慈宁宫。皇后，你如今是双身子，怎好胡来呀？皇帝不懂，你还不懂吗？如今你腹中这孩子是不能有半点差池的。是，臣妾谨记。旋即他意识到，万一昨晚那么一弄，真的怀上孩子，回到永和宫，第一件事便是弄那避子药。娘娘，宫里都以为您怀有身孕，此前您犯愁。不要自作聪明。突然间，一道明黄的身影冲来，那药蓦地为先锋。奴婢参见皇上。你在喝什么？皇上，娘娘什么都不知道，是连霜这个贱蹄子，他把娘娘的安胎药换成了。这丫头真是好狠的心呐！皇上啊，奴婢亲眼瞧见连霜。都退下！皇上，是奴婢。退下！连霜敢不敢做这事儿？他难道看不出？这定是皇后的主意。为何多此一举？你难道不知道多少人盼着你腹中的孩子吗？凤九言本想为连霜争辩，让其免于刑罚。听萧玉这意思，是知道连霜听令行事，并非主谋，这也省得他多言了。他坦诚：“皇上，臣妾是想及时止损。”萧玉本想和凤九言好好说道，听他这话，萧玉顿时怒火中烧，抓起他一只胳膊，让他正面向自己。止损？何谓损？与朕有夫妻之实，让你受亏损了吗？萧玉冷冷地注视着他，等着他的回答。他若敢说一个是，萧玉非扒他一层皮不可。他若不愿意，昨晚为何主动撩拨？完事儿了又闹这出，倒显得他萧玉强人所难，这叫他如何能不气愤？皇上，是您受了亏损。既知是朕吃了亏，皇后就当好好弥补。若真怀上了，便是皆大欢喜。避子药这东西，你再敢碰，朕便杀了你那忠心耿耿的婢女。他不会告诉凤九言，昨晚看他醉成那样，萧玉根本没有做到最后一步。他难得做个君子，现在想来憋屈得很，倒不如昨晚就真要了他，如此才不吃亏。殿外，孙嬷嬷像看管犯人一般盯着连霜。你这个黑心肝的，皇后娘娘平日里对你不薄啊，你这么害她，哼，等着吧，一会儿啊，皇上定要将你碎尸万段。连霜一言不发，比起自己的下场，他更担心娘娘。不多时，皇上出来了。孙嬷嬷嘴角一撇，等着皇上的处罚，却见皇上没有任何责问，直接走了。孙嬷嬷就被皇后召入内殿。知道本宫为何找你吗？娘娘，奴婢是怕连霜害您呐，才直接去请的皇上。奴婢没想到皇上会责问您呐，而非处罚连霜。奴婢有罪，奴婢有罪啊！你做得很好，何罪之有？连霜不食药，那安胎药遭人动了手脚也不知，险些酿成大错。孙嬷嬷十分惊诧，如此来说，连霜真是无辜的。连霜蠢笨，幸而孙嬷嬷你够仔细，本宫要赏你，还会重用你。重用孙嬷嬷只是为了让其代替连霜帮自己传递消息。如今这永和宫重重守卫，连霜也被萧玉的人盯上。本宫有封家书，你送去东门。宫里的规矩，所有信件都要经过检查。他这封信是给吴白的，吴白很快就收到了信。少将军常用的便是3415，即按照这顺序圈出每句话中相对应的字，连起来便是真正要传达的意思。乔默有帮手，查。正月初7，官员们的年假结束，照常任职。乔默主动去永和宫拜见皇后娘娘。师姐，我是真没想到你会用那种手段对付我。也好，如此一来，我们便两不相欠了。凤九言的眼神倏然一凛，他是觉得这样便能还清吗？师姐，其实呢，你想报复我，可以换个法子。我可是女将军，是要驰骋沙场杀敌立功的，怎么可能在意这种清白小事？这都是那些软弱的女子在乎的，比如凤微强，她太软弱了。他恨之入骨。本想为了段大哥守寡，保留清白身，全毁了。乔木能下床后，每一步都像是踏着复仇的荆棘，很痛。倒是师姐你怀孕生子已是不易，何况还是给不爱的男人生孩子，只怕在这孕期里会郁结于心，干燥伤身。师姐啊，你可要想开些。怎会？
做皇后，手握大权，万人参拜，你和你的后代都要拜我和我的孩儿。乔墨，我虽恨你，但这件事上我还得多谢你。师姐，你是真开心还是假装体面？我看得出来。凤九言慢条斯理，不疾不徐。既然这么了解我，那便说说，今日本宫为何同意召见你？跪下！本宫让你跪，你便不能站。你身为臣子，连这规矩都不懂。此前师姐心疼他，别说下跪了，就连让他久站都不会，这落差令他难以接受，仍然站在那儿一动不动。随着凤九言一声令下，皇家侍卫入内。乔墨看这架势，想起在军营里师姐也是这样，只要喊一声就有士兵上前听命，这便是权力。当将军有权，当皇后更是如此。孟乔墨对本宫出言不逊，拉出去，跪满1个时辰。皇后娘娘，我是南齐的功臣，您不能……吵得很，堵上他的嘴。孟大人，皇后娘娘让您跪1个时辰，您就得跪满喽。皇上驾到！乔墨在那刺骨寒风中跪了半个时辰，一看皇上来了，他便立马转头向其投去无助的眼神。没成想，皇上看都没看他一眼，径直进入殿内。为何要罚孟乔墨下跪？他出言不逊，臣妾便罚了。他想让臣妾帮忙美言，让他回北境做大将军，而非待在皇城做个看门狗。他当初出卖你的行踪，也想报复。今日你可算寻到机会，让他跪在寒风岭冬中。皇上，臣妾听闻孟少将军曾与雪帝作战长达1个月之久，她不是寻常娇弱女子，受得住这寒冷。那一战，萧玉也知晓，那是北大营孟少将军的成名之战。战事不可避免，你的惩罚可以免。现在你亲自出去，把人扶起来。皇上，若以为自己立下赫赫战功便能不可一世，臣妾认为这不可取。如此锐气，当灭。何况臣妾若是出尔反尔，如何以威信治理后宫？孟乔墨什么性子，朕比你清楚。在你之前，不少人都说他拥兵自重，但朕始终相信，一个能写出绝命诗的人，绝无反叛之心。那绝命诗是他当年打的只剩下几十人，决心赴死时所写。你作为皇后，如何治理后宫，朕不插手，但朕用人不疑，朕的人你勿要乱动。言必出，出必行，行必果。行恕臣妾难从命。出必行吗？这话你没资格说。除夕那晚，他岂不是答应过自己会生个皇子？皇上，娘娘，孟少将军晕倒了。他当即命人将乔墨抱到偏殿，并传太医来诊治，同时严命永和宫上下今日之事不许外传。皇后，孟乔墨是难得一遇的将才，今天的事情下不为例。萧玉的视线落在他腹部，提醒他：10月怀胎，若相差2、3个月，朕可以安排你到宫外待产；若是差得太多，便瞒不下去。皇后，朕对你的耐心总有用完的一日。3个月左右，臣妾会让他意外流产。好法子啊！那之后呢？便让朕无子吗？后宫佳丽众多，您定会多子多福。朕不求多子，1个皇子足够。他会是将来的储君，必须是嫡出。这话已经说得这样明白，他还要继续装傻吗？若您寻到合适的女子，臣妾愿意让位。放虎一强，你当真不怕朕废了你？会了江山社稷，不怕。可随之，萧玉长臂一伸，将他强行揽入怀中。说得好，那么皇后便为了江山社稷，给朕生个皇子。凤九言清醒着，便不可能与他发生什么。挣扎拉扯间，他身上掉下来一物，是一只香囊。传太医。很快，负责皇后这一胎的老太医过来了。回皇上，这是灵灵香，有活血化瘀之效。但是此物和麝香一样，孕妇若长期接触，便会影响胎儿，以致流产或形成死胎。别说孕妇，就是寻常女子也不能佩戴此香囊。还是被发现了。萧玉的眼神沉了沉，好似那光芒瞬间湮灭。不过他的情绪并未外显，先屏退了其他人。这香囊是你的，还是别人所赠？两者有着天大的差别。是臣妾自己的。哪怕是伤了你自个儿的身，也要带它。皇后，朕该夸你聪明，
还是该骂你蠢钝如猪。萧玉那内力一出，墙边的花瓶被气流攻破，发出清脆的破裂声。萧玉忍不了，一手揪住他衣襟，手背上青筋迸出。你听好，朕只说一次，除夕那晚是你投怀送抱，你醉成那副鬼样子，朕对你没有半分兴致。朕也不想让你怀上朕的孩子，步步试探只是想知道你是否和其他妃嫔一样有所图。现在朕信了，你果然是不求宠爱。很好，朕就是需要你这么一个安分守己的皇后。至于你肚子里这个假货，按照你说的，自己想法子让它消失。他看着梁博冷情，可那压抑着的怒火几乎要让他丧失理智，把眼前这女人撕碎。他不会再让皇后戏耍。那晚我们并没有夫妻之实吗？朕如何会要你这么一个早已失了清白的女人？原来这才是他的真实想法。也庆幸萧玉对他只是试探，他下意识忽略了那些违和的细节，比如若真是试探，萧玉为何千里寻他到北境，为何能以身入局与他亲热？永和宫外，皇上，臣乔默有事要禀告。却见那帝王双眸冲着点点血丝，一副要杀人的暴力模样。何事？臣有一份兵器图纸，想献于吾皇。他接过那兵器图，粗略看了眼。朕早听闻你本事不小，创造了诸多新式兵器，让你做个监门卫，确实埋没你的才华。这图纸并非他所绘，是他从师姐房中偷拿的。次日，乔默就被封为军器监的司长。所谓司长，通常是绘图人，负责在兵器铸造过程中监察，并且那所谓的改进式主火枪图纸，竟是他的手稿。也就是说，乔默拿着他的东西博名利，这便是乔默所言的会证明比他强吗？娘娘，那乔默姑娘这下再次出名了，军器监的人都夸她那图纸绘得好呢。那主火枪造出来，她便又是大功一件。造不出来，被乔默视若珍宝拿去邀功的，其实只是他的废稿。有多少日子没去后宫了？今夜得空。入夜后，盛夏来到芳菲殿，不必再添。他酒量很好，但不会在外面多喝。酒这东西和美色一样，都会麻痹人的理智。是。萧玉眉头微锁，同样称是。他这般温婉可人，携着一股顺从，皇后却是僵硬的很，像做侍卫的。半个时辰后，晚膳结束。皇上，臣妾伺候您更衣可好？永和宫，皇后娘娘，求您帮帮嫔妾。想侍寝？嫔妾不晓得如何去争宠，金贵人比嫔妾晚入宫，却能侍妾，嫔妾着实不甘心。嫔妾和您一条心。江嫔，皇上要宠幸谁，不是本宫可以决定的。嫔妾不起。嫔妾入宫就是为了得宠，有机会让父亲调回皇城，安享晚年。年后收到父亲的信，他说他在北京一切安好，可嫔妾这几日惶惶不安，总梦见他鲜血淋淋的模样。兄长去世前，嫔妾也总能做那样的梦。如果只是想将你父亲调回皇城，本宫可以为你想想法子。将士在外，家眷难免挂心，你的苦楚本宫晓得，可你父亲的抱负，本宫也不好强行阻断。回去好好想清楚。娘娘，你怎么了？太医，快叫太医！凤九言不晓得自己如何晕的，醒来时便瞧见萧玉坐在床边，脸色沉郁，眼神更是凛锐锋利。凤九言视线放远，看到连双跪在地上，殿外一声声的惨叫传入他耳中。皇上，奴婢对娘娘出气坑坑啊！皇上啊！躺着，你若真的怀着孩子，今日便性命不保。皇上，我这是中毒。凤九言十足意外，他很谨慎，如何会中毒？萧玉瞧出他在想什么一般。西域血盆子，无色无味，掺入酒水中，防不胜防。是冲着臣妾腹中的黄丝吗？皇上，属下已经搜遍了永和宫，并未发现血盆子。慈宁宫那边呢？慈宁宫暂无消息。皇上，如此大海捞针，只怕查不到。皇后，春宵一刻值千金，你毁了朕的春宵，现在朕亲自彻查此事。你休要指手画脚，更别想着给那些宫人求情。看来是没能和晋贵人成事儿，想撒气。凤九言不再多言，望着那白色的帐顶，闭上了眼。芳菲殿，贵人，皇上已经走了好久了，夜已深了，您先安置吧，养好了身子，才能和皇后娘娘斗啊。今夜贵人本来就要侍寝了，皇后突然出了事儿，
不用猜也晓得，这是皇后娘娘使的一出苦肉计。更衣，去永和宫。永和宫，臣妾参见皇上。外头严寒，出来做甚？臣妾担心皇后娘娘。皇上，皇后凤体如何了？没什么大碍。陈吉，送晋贵人回芳妃殿。皇上，臣妾想留下，和您一起守着皇后娘娘醒来。不必。慕容禅望着帝王的身影，从他进来到现在，萧玉只瞧了他一眼，其余时候他的视线都在皇后身上。可是今晚，他本该留宿芳妃殿的。慕容禅的心中暗藏着恨，如果不是皇后，他早已做了皇上的女人，这会儿应该躺在皇上怀中。萧玉在永和宫待了2个时辰，才回的紫晨宫。皇上，臣愚拙，不知娘娘腹中的孩子对外该如何说明？碰了血盆子，孩子有可能保住吗？按理说肯定保不住了。那便如此说。一来，血盆子药效甚猛，若是继续造假，必将引发怀疑；二来，当初谎称皇后怀着孩子是因为奉父收买僧人、更改命书的罪行被揭发，太皇太后逼着他废后，才有此一说。次日，万寿宫，皇帝节哀，皇嗣以后还会有，但这后宫若是乱了，便是一大祸根。这后宫皇后管不住，哀家便来帮你管。等他身子好些了，便将他打发到冷宫去。命书一说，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哀家会为你另择一贤后。朕没有异议，但此事不可随意。不知皇祖母想以什么理由废后？可那命书一事又不好公之于众，这下他可犯难了。就对外称他身患顽疾吧。此时永和宫内，昨晚一场大刑，没揪出下毒之人，却阴差阳错的查出好几个别宫眼线。午后，萧玉来了。明日起，你便搬去冷宫。臣妾领命。进了冷宫也有好处，那边看守松懈，他做事反倒方便许多。怨朕吗？这都是你自找的。调换命书一事被揭发后，朕就告诫过你，你若没有孩子，朕保不住你，更保不住你父亲。回皇上，臣妾本就没有身孕，没什么可怨的。至于父亲的事，臣妾依旧如当日，认为他有罪就当罚。你若不想去冷宫，可以求朕。臣妾谨遵皇上旨意，真有所求，也只有一事，请皇上开恩，容许江父入宫，与江嫔一见。傅维强，你简直蠢钝如猪。他恨凤九言是个木头，恨他听不懂自己的暗示。萧玉更气他分明听懂了，却仍然选择拒绝。哼，朕改变主意了，现在就收拾，滚去冷宫。扔下这话，他怒然拂袖而去。此时慈明宫，又是太皇太后的主意，皇上怎么什么都听他的安排呀？与皇后圆房是这样，找晋贵人侍寝也是这样。废后的诏书下了吗？回太后的话还没有。皇上的性子，哀家也有所了解。朕要废后，不会有半点拖延。太皇太后以为皇上孝顺，什么都听他的，原来也有看走眼的时候。为君者，连爱吃哪道菜都不能表露，何况是对于爱惜的女人呢？那下毒者还未找到，冷宫的确更适合皇后。冷宫，凤九言身边只有莲霜一人伺候，冷宫里没有守卫，也没有其他伺候的宫人，主仆2人当天简单的住下。娘娘，皇上抓到那下毒的歹人了，是李美人，和金贵人同一批入宫的。那晚慈宁宫设宴为宁妃庆贺生辰，李美人也在，是她偷偷在娘娘您的酒水中下了毒的。可皇上是怎么查出来的，奴婢就不晓得了。一经发现后，那李美人就被刺死了，听说死前还受了刑，全身上下没一块好皮肉。凤九言对那李美人没什么印象。睡吧。娘娘，那李美人给您下毒，险些害了您啊！如今她咎由自取，落得这个下场，您不觉得解气吗？根源不在于李美人。次日，朝会上，许多大臣们为皇后求情。皇上，皇后娘娘是贤能之主，不能废呀。皇上，当初与梁国一战，皇后娘娘祈福3月，诚可感天呐。如此前后，焉能被废除啊？只怕将士们也不会答应的。此事无需在意。他将目光投向朝臣中的凤父，单单将其留下。难道皇上晓得是他求助于那些老臣，找他算账来了？你这做父亲的，可有亏待皇后？否则他为何宁可入冷宫，也要朕按律惩治你？皇后有此下场，
是你当年铸成大错所致。他是个有骨气的，不曾开口求过朕一句。你的女儿希望朕大义灭亲。凤家女果真贤良。皇上，臣万死不足以谢罪，能否让臣见一见皇后？臣一定会给您一个满意的交代。准。凤父被带到冷宫。没错，我是调换了命书，可我那是为了谁？这2日我在外面辛苦奔走，你却盼着我死，你如何跟皇上说的？让他大义灭亲？我若是死了，凤家就倒了。命里没有，莫强求。我就是不信那命书。皇后就当是为了凤家，为了你母亲，去求求皇上啊！我听得出皇上还是有心护你的。皇上同您说了什么？凤父并未隐瞒，将皇上所说的原话复述。末了，他又补充了句：眼下只有你能救为父，救凤家了。你若执意待在冷宫，那我也不活了。反正皇上也不会放过我，倒不如今日就一头撞死在这儿。我只有一个条件，放过微强，以后都别再寻他，再给我一些时日。还需要多久？他是多喜欢在冷宫待着。凤九爷没有回答，朝外面吩咐：莲霜，送老爷出去。凤父离开冷宫后，旋即又去见了皇帝。皇上，臣已经好好劝过皇后了，让她晓得罪责臣会承担，与她没有任何牵扯。她定会为这之前的无礼冒犯向皇上您好好赔罪的。同样是男人，他深知皇上需要一个什么样的台阶。这番话一出，皇上的脸色果然不似之前那般冷厉可怖。送凤大人出宫。皇后身在冷宫，建贵人这边却迎来了晋封。当天，封妃的圣旨临到芳妃殿，建贵人一跃成为静妃。这本是不合规矩的，但恰恰彰显了皇上对她的宠爱。宫外查得如何？属下一直跟着乔木，直到前2日才找到线索。他那府门前有一卖菜郎，十分可疑。属下计划观察一阵子，再动手。少将军，前些日子听说您怀了身孕，又被发配冷宫，您没事吧？无事。我今日出宫有3件事交代：第一，找到乔木的帮手；第二，这北大营是否有可造之材；第三，最近有什么棘手的事，能挣得一面免死金牌。是，属下一定尽快办到。小心为上。是。几天后，军器间进行兵器试炼，众目睽睽下，那批主火枪进行了初次使用。随着这一声巨响，特制的弹丸被射出几10丈远。连续试了几次，枪身都十分稳定，没有炸膛的危险。官员们大开眼界，纷纷拍手叫好。哎呀，不愧是孟少将军，很好，孟乔木，你又为南齐立下大功。这是臣的本分。哎呀，烫死我了！后头。士兵们纷纷将扛在肩上的主火枪丢下，弹丸失控射向看台这边。呼叫！乔默这时也愣了神，怎么会烫呢？这图纸上明明有隔热板的。皇上，请再给臣一些时日，查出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按理说，若是完全按照图纸来制作，绝不会出现枪身发烫的问题。他下意识推卸责任，军器间的那些人脸色骤变，这是怪他们没有按图纸来？啊，不，也可能是臣这图纸还有不足。朕只给你1个月。说完，皇帝摆驾离开。冷宫，莲霜从外面跑进来，气喘吁吁。娘娘，没成，就是那主火枪失败了。太皇太后驾到！案上放置的东西叫人瞧了心惊肉跳，白绫、一杯酒，还有一把匕首。哀家如今掌管后宫，该替皇上分忧。皇后，你可知近日这前朝为了你的事闹得不可开交啊？臣妾身在冷宫，并不知前朝事。哀家也知道你无辜，可说到底，你凤家惹出来的麻烦，总得有人来结果。若将欺君的实情揭露，恐怕你凤家要落得个满门抄斩的下场。哪怕说你患了病，也有老臣不信。为今之计，只有让皇后你自个儿上路了。太皇太后，求您饶了娘娘！堵上他的嘴，拖出去。您真的相信命书吗？太皇太后，臣妾不信。是矣，臣妾不会为这不信的东西去死。来人，送皇后上路。凤九言趁人不备，手中银针一出，那酒杯凭空破裂。住手！
萧玉快步迈入殿内，直接踹倒那想对凤九颜动手的工人，随即把他护在身后，直面太皇太后。皇祖母，您在此作甚？凤九颜默默收起暗器。哀家这么做都是为了江山社稷，凤家女就不该入宫，更不能做你的皇后。朕已将她发配冷宫，皇祖母不该逼人太甚。何况朕早说过，从来不信当年所算的命书。皇帝，你不可犯糊涂，这女人她就是个祸害，你瞧瞧，为了她你都对哀家不敬了。送太皇太后回万寿宫。放肆！今日哀家必要除掉这祸患，皇帝你快让开！萧玉不发话，哪怕是太皇太后带来的那些宫人也不敢贸然动手，他们面面相觑，一动不动。太皇太后气得站起身来。皇帝，你定要违抗哀家吗？请太皇太后出去。恭请太皇太后回万寿宫。你们，皇后是朕的妻，皇祖母，您是长辈，朕一直敬您3分，但您也该知道有所为，有所不为。哀家可都是为了你呀，你是被这女人迷了心智了。难怪萧玉迟迟没有下废后诏书，合着他是阳奉阴违，敷衍他这个皇祖母。最终太皇太后被送出冷宫。在冷宫，谁都能轻易要了你的命。如此，你还要继续待下去吗？自那日凤父来过冷宫后，他便一直等着凤九颜求饶，没想到凤九颜仍然如此执拗。现在他给凤九颜这个台阶，臣妾在这儿一切安好。哼，看来你很喜欢命悬一线的感觉，是朕多此一举。话落，他转身离开，紧接着连双跑进来，吓得泣不成声。娘娘，你没事吧？太皇太后怎么能做这种事呢？奴婢真怕您出事，幸好皇上来了。把眼泪擦干净。这皇宫他是一刻也待不下去。方才面对那太皇太后，他险些要动手，乔墨的事儿得尽快解决。监门卫府外，吴白借着买菜的功夫，将那可疑的卖菜郎劫了去。好汉饶命啊！我不识字，受孟少将军所托，万一他意外而亡，就把这封信张贴出去，别的我什么事都不知道啊！刚一打开，便被一阵白烟迷了眼，拿出藏着的匕首，颇为凶狠地朝吴白刺去。去死吧！一刀还不解恨，他又接连刺了好几刀，最终吴白倒在了血泊中。那卖菜郎迅速探他鼻息，确定人没气儿后，立马逃之夭夭。冷宫，凤九颜收到一支利剑。师姐，又欠你一条命。不过我怎么可能轻易让你找到那后手呢？下回派个机灵点的吧。凤九颜意识到吴白出事了。吴白从北大营一路跟随他来到皇城。吴白不只是他的心腹，他的得力干将，更是他的挚友。黄昏时分，城郊一家当铺内，小老儿不知副盟主驾临，将那卖菜郎的画像拍在柜案上，言简意赅的吩咐：找到此人。副盟主请放心，若此人还在皇城，最多1个时辰，定能把人给您擒住。凤九颜走后，他就是牵影鬼刹苏焕，现在的武林盟正是他当年和盟主他们一手建立的。苏焕生性逍遥，武林盟初建便被推选为副盟主，但他没有接受，还不告而别。盟主这些年虽生他的气，可到底是过命的交情，副盟主的位置一直都给他留着。这些往事只有几位元老晓得。吴白伤得很重，醒来后一看到少将军，便晓得自己得救了。主子，别乱动。他伤得多严重，一点没感觉吗？主子，属下皮糙肉厚，没啥事儿。主子，那卖菜郎人已经抓了。副盟主，那卖菜郎刚才还想跑，被我打晕了，我都急着了，等着您亲自审问，没把人往死里打。主子，他是谁？他是平安当铺的伙计。小弟崔兰，大哥，您叫伍佰，我俩同名不同姓的。我说了，别再叫什么副盟主。是副盟主。这怕不是个傻子吧？不说什么，很好。希望你身上的每根骨头都和你这张嘴一样硬。随着他一掌击出，卖菜郎的一根肋骨生生断了，紧接着是第2根、第3根。我说，我真的全告诉你，一共3个人，我没怎么见过另外2个。孟姑娘有吩咐，我们别照办。你们这些人为何会听命于乔墨？
我们都是被朝廷通缉的江洋大盗，若是不听他的，就要把我们送到官府；听他的，他给我们银子花，而且他给我们下了毒，按时给我们解药，否则会死。求你给我个痛快吧。尸体埋了，另外还需你再找2个人。监门卫府，他看了许多书，眼圈发黑，终于找到有种玄鹰石，经他冶炼出的玄鹰似铁似玉，坚固隔热。书上说现存的玄鹰矿早在100年前就被开采完，早知如此，他就不该拿那张兵器图去邀功。孟大人，有对母子前来寻您。少将军，我夫君是张成，我身患重病，大夫说我将不久于人世，此番前来实为托孤。这是我儿启阳，年16，能吃苦，希望他能留在少将军身边。他绝无可能收下张成的孩子，张成是他所害，把张启阳留在身边就是养虎为患。少将军，您当初答应过，待我再长大几岁，您就会收我为徒。我想和我爹一样，入军营上战场。师父，请您收下徒儿。师姐竟然答应过这种事儿吗？你先起来，让我看看你的资质如何。张启阳马上起身，可还未等他站稳，乔木就对他出招了。张启阳一路奔波，饥寒交迫，这会儿实在没太多气力。这小子比他料想的还厉害。他佯攻张启阳的下盘，趁他反击时，突然移到他后方，朝着他膝盖后窝猛地一踹。请您收下徒儿。启阳，既然你娘身患绝症，余下的时间你便多陪陪她吧。少将军，求您收下我，求您收下我。嫂夫人，我就直说了，就算我要收徒，也会收个有天分的。你家启阳实在天资平庸，方才在我手下都过不了几招。张启阳也没想到，曾经的骄傲会被打击得支离破碎。他这样的很差劲吗？仅2天后，秦氏成了一座坟。凤九言知道这件事时，为时已晚。你是谁？拜祭仙人，路过此地。他腰上配着剑，拔剑出鞘。随着几下凌厉的破空声，旁边一棵树被他砍断，削成一张墓碑大小的木板。做鬼的也会迷路，立上墓碑以后，你娘就知道了，这里是他的家，是他儿子亲手为他盖的家。真的会迷路吗？我娘姓秦。凤九言下巴微压，紧接着他好似只是晚了几个剑花，可木板上就留下了清晰的字。他倏然向凤九言磕头：“大侠，请您收我为徒。”好。您同意了？早在3年前第一次见他时，凤九言就有着收徒的想法。您不用看看我的资质吗？有人说我资质平庸，教我便是浪费时间。无妨，我很清闲。师父在上，请受徒儿一拜。凤九言拿着那鸡腿在他脸前一晃。吃完了，墓碑剩下的字我教你刻。师父，你真好。傻孩子，师父一点不好。师父来迟了。吃完鸡腿，张启阳忽然想起什么。师父，我原本是要来拜孟少将军为师的，可他食言了，不肯收我。其实我真的好喜欢她，我知道她是女子，我就更钦佩她了。这块石头是我亲手一点点磨的，是给师父的拜师礼。原本孟少将军喜欢的马，您若是不喜欢，徒儿给您再磨一个别的。巧得很，我也喜欢马。这是玄鹰石，你怎么会有？啊，师父，您怎么也知道这玄鹰石？3年前我头一回见孟少将军，听到他和父亲谈论这玄鹰石，他似乎很喜欢这石头，看的书上也都记着他。我记性好，给记下了。我的家乡临平有许多山，闲暇之余我便四处寻找。1年以前，我真找到了玄鹰石，所以我才会把它作为拜师礼。早在3年前，凤九言就想改制出新式烛火枪，彼时他便确定这东西的关键在于隔热，而最适合的隔热物便是玄鹰石冶炼出的玄鹰铁。为师也很喜欢这玄鹰石，可否告诉为师，你是在哪座矿山找到的它？迄今为止，我只告诉了师父一人。师父喜欢，我随时可为您弄来。我需要你去做一件事。御书房，皇上，那新式烛火枪只差玄鹰石矿，但臣找不到。所以呢？萧玉听到这儿，脸上明显浮过一抹不悦。1个月还没到，他就想放弃。北大营的孟少将军从不轻言放弃。萧玉深深地看着乔默，似乎很难将他脑海中深刻的那个孟少将军和眼前这个人重合。皇上，有一少年在宫门外嚷着要面圣，想为皇上您献上至宝，那人所献之物是玄鹰石。早不来晚不来，居然在他向皇上说找不到的时候出现。皇上，
草民张启阳来献玄萤石。玄萤石的作用，草民不久前才从一位游方术士口中知晓。起初，草民只是想送给一位敬仰多年的大英雄，当作拜师礼。那块玄萤石，张启阳原本是要给他的呀，可他做了什么？他竟然把张启阳赶走了。皇上，草民斗胆，那座山其实是草民祖上传下来的，如今传到草民手中。朕可用别的山头与你交换，亦或者是你想要金银？不，草民不要这些。草民此番入宫，说好了只是来献玄萤石，而非玄萤石矿。草民想将那座山留给师傅，若是朝廷要开采，还得先问师傅同不同意。你的师傅是谁？小兄弟，大胆说出来吧！你立下这么大的功劳，不管是谁都会愿意收你为徒。为了那玄萤石矿，他也可以勉为其难的收张启阳为徒，以后再寻个机会除掉他就是了。我的师傅是江湖人称千影鬼刹的苏焕。苏焕，师姐。此时军器间的几人个个面露震惊惧怕，是那个12岁就名扬江湖，13岁凭一己之力除掉凤凰楼8大恶人，15岁联手东方氏、樊记、女魔头阮福玉，荡平几大魔教，建立如今这武林盟的苏焕。但如果是苏焕的东西，得罪他就是得罪整个江湖啊！你师傅何在？师傅游历四方，这几日恰好有时间，若是皇上愿意，草民可安排您二位会面，共商这玄萤石矿一事。好，终是你找到了玄萤石，也算立了大功。想要什么赏赐？回皇上，草民想进北大营投身报国。为何是北大营？因为家父是北大营的将领，在与梁国一战中牺牲，草民想承袭他的遗愿，做大将军，守护北境。既如此，朕准了。冷宫，凤九言在殿内看书，他表面专心致志，实则心系张启阳。在对付乔墨这件事上，他本就计划培养新人，让其逐渐取代孟少将军在北大营的地位。如此一来，哪怕乔墨以孟少将军的身份死去，北大营也不会乱。而今有了张启阳，倒省了他另外寻人的功夫。皇后娘娘，奴才奉命给您送样东西来。盒子里的竟是那块玄萤石。虽说这皇上给的都是恩赐，可送块石头未免叫人不明所以。起初他以为是因为皇后娘娘骑术好，乃爱马之人，因而皇上送他这马形石头。可事实是，彼时皇上沉沉地说了句：“皇后的性子就像这石头，又臭又硬。”皇上这句话，刘世良是万不敢同皇后说的，一个字儿都不敢提。皇后娘娘，皇上是念着您的。次日，您很守时。萧玉没有摆皇帝的架子，让他行礼。不及你早到。凤九言放在桌上的手潇洒一推，一只酒杯便顺着那股力量而出，稳稳当当地停在萧玉面前。让出玄萤石矿，你有何条件？想要南齐半壁江山，可行否？萧玉的眼眸漆黑锐利，一瞬不瞬地盯着他。沉默便是不可行。萧玉甚至有一丝杀心。玩笑而已，这玄萤石矿并非我所发现的，要赏赐也该赏赐张启阳那小子。我的条件便是开矿采石之前，将那附近的百姓安顿好。仅此而已。对您来说，这是一句话的小事，可多的是阳奉阴违、媚上欺下的官员。这望月楼里的姑娘正是开矿的受害者，变成无家可归的难民，被卖到各地。萧玉对他生出几分敬意。朕答应你。还有一事是为我自己求，我想求一免死金牌赠好友。凤九言需要免死金牌，以防将来真相揭露时，皇帝要治罪于师父。他也晓得，想得到这免死金牌，需要建立大功。您不必现在就给，他日您有解决不了的麻烦，可去平安当铺找我苏焕。话落，他在桌上放下一锭银子，拿起凳边的长剑，潇洒离去。萧玉目视前方，淡淡的开口：“买下被迫卖艺的良家子，送他们回乡。”是。玄萤石矿的事谈妥后，官府便开始动工开矿。张启阳正式进入军营前，凤九言每晚出宫，指点他习武，教他兵法。他颇有天分，一点就通。在此期间，一个普通的艳阳日，江平的父亲入宫了。父亲，您的胳膊……一条胳膊换一场胜仗，可值了。父亲，都说北境已定，您调回皇城好吗？我不想再担惊受怕了。北境看似安定，其实危机四伏，北父还想继续留在那儿。为什么？你难道就忍心看我终日惶惶不安吗？我在皇城无亲无故，别人除了山还有家人可以依靠，我呢？北京少了您一个就乱了吗？连那孟少将军都来皇城了，也不见得北京出什么事，你怎么就还要坚守在那儿呢？
您这几10年都给了北京，剩下的日子不都为了我留下来吗？哎呀，你不懂啊。冷宫夜里，江平断断续续的哭了1个时辰，对着凤九言倾诉：本宫听闻你父亲在北境收养了几个无家可归的孩子，他非要留在那，是为了那些孩子？不仅仅是因为那些孩子，他在北境待了20多年，已经习惯。来皇城，他又能做什么呢？更何况他断了1只胳膊，在北境，他是人人都知道的英雄，看到他的断臂，便会知晓他的英勇事迹。可在皇城，断臂只会招来他人的轻视，连带着你也被轻视。江平，如今的你不用再依靠父亲，也能好好的活着。你父亲与你是锦上添花，可在北境，他被许多人迫切的需要着。你总不能因为自己的安全感，就锁住你父亲的自由和抱负。江平恍然大悟，我明白了。江平发现了父亲留下的东西。五儿，你要好好吃饭，好好睡觉。有为父在，北部的战火与硝烟永远不会越过北境，惊扰你的梦。愿你长命顺遂。莲霜看着在娘娘怀里哭成泪人的江平，无奈叹息：朕倒是不知，这冷宫也能如此热闹。萧玉望着那抱在一块的皇后和江平，目光幽冷。参见皇上，参见皇上。怎么，想来冷宫给皇后作伴？他下意识的点头，旋即又赶忙摇头。到底想不想？回皇上，臣妾求皇上恩典，让皇后娘娘出冷宫吧。哼，你如此费心的求，皇后可不见得想离开这儿。退下，没有朕的允准，不得再入冷宫。江平赶紧离开。南齐突现玄阴石矿，乃大吉。钦天谏言，你这皇后乃真命所归，皇祖母对你已无成见。即日起，你便搬回永和宫，重新执掌后宫大权。离开冷宫，他再想出宫就没那么方便。萧玉说完这件事，便没有多留。娘娘，皇上真奇怪，这种事让人来传个话就好，他却亲自来了。奴婢还以为皇上都日理万机，没什么空闲呢。多嘴，当心被人听见。是娘娘，等回到永和宫，奴婢一定谨言慎行。冷宫外，萧玉越想越觉得不对劲。出冷宫这事儿本该是皇后求着他，如今倒成了他来请皇后似的。万寿宫，刘世良如芒在背。皇上让你来拿金印。太皇太后，皇上大孝，心疼您老人家劳苦。得了吧，皇上这是嫌弃哀家老了，不中用了。真以为他不晓得，今早钦天监说的那些都是皇上授意的。不过皇上用心至此，他若再一意孤行，只怕皇上要不依。夜间，凤九言照常出了宫，师父已经教了他很多，尤其是兵法，令他受益匪浅。师父，你怎知我喜欢长枪？谢师父，这是徒儿收到的最好的礼物。这长枪是用牛筋木所制，坚硬且有韧性，枪头削铁如泥。长枪不宜近战，万一被打下马，便需要后手。你试试。张启阳用力的点点头，他转了一下，迅速抽出了那把短刀，很好用。师父，我舍不得你。这封信你拿着，抵达北大营，先去找孟渠孟将军。记住，待你功成名就，师父会去看你。师父，徒儿等着你。御书房，皇后还在冷宫吗？是的，皇上。许是行李太多，要收拾。徒有4壁的冷宫，能有多少行李？刘世良也不知如何回答了。好在皇上没有继续追究，更好在次日一早，皇后就搬回永和宫了。与此同时，张启阳踏上了从军之路，却不知有人暗中跟着，想要取他的命。出城门不过几里，途经一处林子，那蒙面人突然现身，一出招便砍断了马儿前蹄。他刚要持枪反击，那蒙面人出阴招，朝他脸上撒了毒粉。一把大刀飞来，极为迅猛地挡下蒙面人的刀刃。他转头一看，只见一红衣蒙面女子凌空于上。你是何人？为何阻我？哼，魑魅仙阮福玉。大魔头阮福玉，蒙面人还来不及震惊，下一瞬便人头落地。紧接着，一只冰冷的手掐住他脖子，耳边传来女人柔媚又狠绝的声音：“你就是苏焕新收的徒弟？”他认识师傅。张启阳谨慎的没有回答。女人呵呵一笑：“哼，是个硬骨头啊。没关系，老娘我有的是时间。少年郎很厉害嘛。”
得了，不弄你了。姓苏的护短，回头该生我的气了。你为何找我师父？傻小子，我是你师娘啊。怎么，你师父没提起过我？阮福玉见他沉默，骤然发怒。他真的没提起过我？好啊，好得很。苏焕，你等着，等我找到你，必将你抽皮扒骨，把你制成人皮灯笼、人骨散，我要你后悔抛弃我。张启阳听着这番惨无人道的话，不禁汗涔涔了。师父真的对这女子始乱终弃了？不，一定有误会。师父清正不是那样的人。阮福玉发泄完口头上的怒火后，一转头，那少年郎居然消失得无影无踪。他眼神冰冷，但并未再追，而是直接朝着皇城的方向走。此时永和宫里，明妃来到永和宫，却听说皇后在小憩不见客，只等到1个时辰后。皇后娘娘，您可知道，这段日子您待在冷宫里头，那静妃可是得意的很呢。各地进宫来的好东西，皇上都紧着她。恕臣妾多嘴，哪怕是您怀着皇嗣时，也没得那么多赏赐。庆妃还惯会恶心别人，拿着皇上赏赐的东西送人，这不是炫耀她得宠吗？这口气娘娘您忍的，臣妾可忍不得。你忍不得，便想让本宫出手教训静妃？不是这样，臣妾与您一条心，看不惯。静妃受宠是静妃的本事，你若真心与本宫一条心，便安分些，别惹事。皇后娘娘，如果静妃害死了您的孩子呢？那被查出的李美人生前与静妃颇为交好，臣妾认为李美人定是受了静妃的唆使，否则李美人有什么理由做这事儿？就算她害死您肚子里的孩子，也没有得宠的机会啊。宁妃言语是利剑，能杀人。你这般猜疑静妃，可有实证？若是没有，本宫便要治你诬陷之罪了。宁妃当然没有证据，她只是想挑拨这两人。皇上驾到！臣妾参见皇上。她一直没机会见到皇上，结果今日老天眷顾。只是皇后娘娘刚睡醒没多久，皇上就来了，就好像是特意等着皇后小憩完。萧玉微微皱眉，怎么皇后身边总有这些个妃嫔？皇上，臣妾来看望皇后娘娘，这么巧，您……朕与皇后有正事相商。那臣妾先告退。人走后，后宫事务繁多，你可有看过？你在冷宫时，是太皇太后代为管理后宫，静妃从旁协理。如今你出了冷宫，还要继续带斗下去，成何体统？是臣妾的不是。还有一事，你如今掌管后宫，静妃从旁协理一直不可废，你们2人齐心，不要生乱。是。钦天监所言，不足以让皇祖母平息。静妃协助6宫之权，是朕与皇祖母谈定的条件。如此，他老人家才同意你继续做这个皇后。你可明白？臣妾明白，绝不会对静妃心存任何不满。你以为朕在护着静妃？难道不是吗？你和那块石头没甚两样。朕是要让你知道，安排静妃协理6宫是皇祖母的意思，并非朕的本意。所以是您不满静妃？萧玉呼吸微重，他干脆别叫什么凤微墙，叫凤石头吧。萧玉只是不想让他听信宫里那些风言风语，说他偏宠静妃。可转念一想，他要误会便误会，自己何必与他解释？萧玉冷冷的道：你只当朕什么都没说。当天晚上，圣驾临到新惠宫。皇上，听说今夜有天狗食月，臣妾想与皇上一同赏月。月亮都没了，赏什么月？朕还有奏折要批，没你想的那么清闲。臣妾知错。皇上能来他这儿用膳已是莫大的恩宠，事情的事儿他不该太着急。萧玉本该直接去御书房，却临时改了主意，要绕道。这一绕就得经过永和宫。今晚这永和宫格外热闹，在外头都能听见里面的动静。皇后娘娘，就等您了。江平，你仔细着，别摔着我送给娘娘的泥娃娃。嗨，江平，你忒小气，我不就碰一下吗？两位娘娘，这桌子放哪儿啊？啊，放这儿，放这儿，这个位置看天狗食月，再好不过了。哼，他们倒是清闲。都是皇上您励精图治，治国有方，娘娘们才能生活得如此自在。传朕口谕，天狗食月，一声恐慌，即刻起宫中宵禁，如有违反，重惩。消息传到永和宫，嘉嫔和江嫔颇为丧气。皇后娘娘，怎么好端端的要宵禁了？凤九言还真不知晓，但这样正合他意。他今日困乏得很，只想早些安置。宫外平安当铺，
卫门直接被掀飞，掌柜的和伙计连连后退，看着来人。苏焕呢？阮姑娘，都知道您找了副盟主3年，小老儿着实不敢隐瞒。只是这副盟主实在是来无影去无踪啊，只有他找我们是找不到他的。下一瞬，一把抓过那伙计崔白，长指扣住他脖子。不把苏焕叫出来，我就杀了你们，砸了这店。另外，把你手下所有人都揪出来，杀了泡酒。凤九岩看到平安当铺的信号弹，以为他们有要事，便火速赶了去，旋即一股杀气逼近。凤九岩精准地握住那人的手腕，截住一掌，可随后那人顺势往他怀里一倒。好弟弟，想死姐姐了。3年多不见，小郎君的身体越发结实了。凤九岩十分不擅长对付阮福玉，这女人有毒，是真的有毒。她师承南疆古王，全身上下都是毒。你找我做甚？凤九岩略显僵硬地问，因为阮福玉又在玩蛇了。别这么不耐烦嘛，我晓得你嫌弃我比你大3岁，可你瞧，是不是和当年一样年轻漂亮？这样就能抵过这3年之差了吧？我对你没有一点的男女之情，阮福玉，我喜欢的是男人。我晓得的，不就是龙阳之好吗？我不介意。如果你对我没感觉，我也可以打扮成男子。他偏执成性，无法用常人的伦理约束他。看来你确实没有正视。说完，他转身要走。站住！阮福玉怒了，一挥手，袖中的毒蝎子飞出。凤九岩料到他的招式，一道掌风呼啸，那毒蝎子便掉落在地，不再动弹。苏焕，老娘等了你3年多，你敢这么一走了之？今天你必须跟我回南疆成亲！凤九岩二话不说，直接一记手刀打在他颈后，把人敲晕了，然后将人五花大绑，找个人送他回南疆。只有南疆那帮长老才治得住他。次日，皇帝过生辰，举国同庆，别国使臣也都来到南齐，大都想借此机会诚心与南齐结盟。外臣参见齐皇。南疆使臣中只有一位女子，那女子正是他2天前才送走的阮福玉。凤九岩面上镇定无常，没再看阮福玉。凤九岩避免和阮福玉对视上，拿起酒杯喝了口。那是朕的。他拿错了杯子。凤九岩反应过来，当即将酒杯放回，而后萧玉竟继续端起它，将剩下的酒一饮而尽，似乎一点不介意凤九岩方才碰过。不知不觉，萧玉回忆起15岁那年的生辰，宫外少女递给他的那块栗子糕，似乎再没吃过那样香甜的栗子糕。齐皇陛下，我南疆要献上的是美人。小女子见过齐皇。此女会幻术，能够变化成任何人。说着，他的脸竟变成了已故容妃的模样。随着他一个转身，再次露脸时，竟已变成皇后。齐皇，这礼物您可满意吗？皇后，你意下如何？给朕拒了。阮福玉也朝凤九岩看来，霎时间四目相对。这皇后给他一种似曾相识感。本宫倒是瞧着欢喜，只是让她给本宫做婢女，不委屈她吗？娘娘，外臣是要将此女献给皇上啊。啊，原是本宫误会一场。话说回来，本宫听闻南疆崇尚一夫一妻，不与外族通婚，南疆女子更是不与别人共侍一夫，这些可是真的？皇后娘娘，此女若能够得齐皇喜欢，便非我南疆女子，自然不用守南疆的规矩。使臣如此决定，那姑娘的父母该如何想？这点娘娘是不必担心的，此女无父无母啊。哎呀，这就麻烦了。按照南齐的规矩，双亲近师者不得入宫伺候圣驾。在朕生辰这天，送个双亲近师者给朕，南疆安的什么心？齐皇息怒啊！我南疆并无一丝不敬之心，实在是不知这南齐后宫的规矩啊。阮福玉见惯诸多大场面，表现得从容悠闲，真是个蠢货，还想设计刺杀齐皇，纯属浪费自己的时间和美貌。那西女国使臣接着又道：听闻贵国境内发现玄鹰石矿，齐皇能否赠予彼国些许？齐皇，您可不能厚此薄彼啊！不如各退一步，彼国可以不要玄鹰石，但也请南齐停止制那新式烛火枪。若贵国真有这等打算，别怪我们丑话说在前头，届时我们几国定会联手抵抗。南齐的内政，何时轮到你们指挥？北燕的火龙，一支足以毁一座城，怎的不见你们联手抗议？
难道火南旗这新式烛火枪比火龙还可怕吗？朕在位1日，玄鹰石绝不外送，烛火枪绝不停滞。今日这生辰，朕很不满意。来人，请几位使臣上马，助兴。他一发话，陈吉便带着众侍卫将方才那不怀好意的使臣绑了，绳子的另一端拴在马上，不一会儿就摔倒在地，被活生生的拖曳。生辰宴结束后，皇后娘娘，皇上召您今夜去紫晨宫。凤九岩身上带着一枚香囊，黑夜中无人注意到那香囊随着他的行走不断流出极细的药粉。这药粉能克制南疆的许多毒虫，是他专门用来对付阮福玉的。今日宫宴上，阮福玉中途离席，极有可能在宫里留下了一些东西。想到南疆县女的异常，凤九岩担心他们是冲着萧玉而来，因而谨慎为上。即便今晚萧玉不召他来，他也是打算来此撒些药粉的。萧玉就坐在殿内的御椅上，凤九岩不认为他是召自己侍寝。皇上，皇后娘娘来了。不退下。随后他长指在砚台边上点了2下，命令凤九岩过来研墨。一盏茶后，他才慢悠悠地问了句：这砚如何？是好砚。是挺好，宁妃送的。这兵书江平送的，点着的那熏香静妃送的。萧玉仿佛只是在平静地讲述事实。凤九岩忽而想起今日是皇帝生辰，但他并未准备生辰贺礼，只因他前2日才出冷宫，之后又忙于安排宫宴，分身乏术。他倏然一抬眼，便对上萧玉投来的视线，微凉似深秋，瑟瑟萧萧。皇上，臣妾忘了，是吗？是。你自己说，朕该如何罚你？突然，凤九岩挤进他和案桌之间的位置，面朝着他，一副投怀送抱模样。他这举动突然，萧玉怔了一瞬。凤九岩背对案桌，面朝着萧玉，萧玉则坐在御椅上，只是仰头看他的感觉不好受。他也不知道凤九岩这是要做甚，突然就这么冲过来。若说投怀送抱，他就这么直挺挺地站着，身体瞬间移动过去时，凤九岩没想那么多，因为他身后的案桌上有只形似蛆的毒虫，褐色的一只，很小，很不显眼。他和阮福玉打过交道，一眼认出这是千蛛虫，看似普通无害，只要进入身体便会迅速繁殖，1生2， 2生4，无穷无尽。这些虫子会啃咬人的内脏，附着在骨头上，直到将人吃的只剩下一张皮。很险，千钧一发之际，他只能选择最短的距离。此刻他一只手扶于腰后，用那仅剩的药粉利用内力向后一挥，那千蛛虫如同被定住，旋即他当场破裂而亡，风一吹便归于无有。凤九岩刚除掉这案桌上的千蛛虫，身上传来一道猛力，男人那颇有力道的胳膊箍住他的后腰，将他整个人往前一揽。可是还未等他有丝毫松懈，唇蓦地被封住。他猝然睁大了眼眸，入目是萧玉那双漆黑锐凛的眼，里面似有冷峭讥讽。殿外，陈吉突然过来了，脚步匆忙的样子，径直进入殿内。刘氏良想提醒他，皇后娘娘在里头，可转念一想，里头也没什么动静，而且按着皇上的习惯，若真要宠幸后妃，定会灭掉那烛火。诡异的是，这才一眨眼的功夫，陈吉又默默退了出来，好似见了鬼似的，身体僵直木然。这就出来了。他没有多余的话，满脑子都是刚才突然闯进殿内见到的一幕。皇上竟然就坐在外殿，把皇后娘娘摁在怀里亲了，而且那力道看起来着实狠。幸而他出来的快，没被皇上看到。殿内看似稳得难舍难分的2人，实则死力僵持着。凤九岩腰后那只手轻轻胀起，抓得他那华服褶皱横生。他另一只手抵在男人肩上，用力的想要撑开一些空间，然而唇齿间严丝合缝，他一度要喘不过气来，啃咬他的唇。如此姿势，凤九岩更加推不动他。地上的兵书被风吹得翻页，沙沙作响。凤九岩耳边是水泽搅乱之声，闹得他心烦意乱，直到他发出一声闷哼，那是他自己无法控制的。瞳孔放大涣散，好似身体变轻变软，置身一大片柔软的云朵间，不自觉想要深陷，被淹没。他短暂的失去了判断，连萧玉边亲边将他抱起，他都没能发觉那即将到来的危险。被放到床上的瞬间，凤九岩清醒，他用力一推，从那短暂的失神中回归现实。男人从他唇上移开，如同泄了力，脑袋一下埋在他颈窝处，但他的呼吸还在，那高挺的鼻抵着他颈侧的肌肤。留下来吗？这是紫晨宫，凌燕儿当初再受宠也没有踏足过的地方。他说出这话，无异于问他要不要侍寝。臣妾得回去了。萧玉低笑了声，
那笑声含着些许冷意。随后他抓起凤九言一只手，摊开他的手掌，在他虎口处狠咬了一口。凤九言好似感觉不到痛似的，面不改色，连眉头都不皱一下。萧玉那眼睛似鹰隼，一边死死盯着他，一边似咬似吻着他虎口位置，舌尖卷起试过。顿时凤九言的指尖麻了一下。说实话，他觉得萧玉可能有病。萧玉说过不喜欢他，试探他只为确认他安分守己，不会肖想什么。但是现在萧玉这是在做什么？凤九言压制着恼火。不一会儿，萧玉松开了他。生辰礼，朕收了。皇后离开紫晨宫后，陈吉犹豫了几息，最终还是走进殿内。然而一进殿，就看到皇上坐在那儿，沉沉地盯着殿门方向，好似一个被辜负的怨妇。皇上，属下已暗中潜入永和宫内，果然查找到异样。他打开一只木盒，里面装着一只极小的虫。今日宫宴上，那南疆女子几次三番盯着皇后，眼中流露出病态杀气。中途他更是离席过。谨慎起见，他将皇后召来紫晨宫，而后让陈吉进入永和宫内排查。原本他也只是疑心，事实证明他的直觉没错。皇上，属下在书上看到过，此物乃千蛛虫，能在人体内生下百子千孙，将宿主啃食殆尽，非常毒。又因为它非常细小，不懂蛊毒之人根本难以察觉到危险。萧玉眼神冷冽，如果不是他够谨慎，今夜皇后定会被这千蛛虫所害。哼，除掉你南疆女子。是。此时驿馆外，一群黑衣人汇聚，为首的正是陈吉。那些使臣都已经用迷烟迷晕。阮福玉冲着他们露出妖娆笑容，旋即他大手一挥，一只形状奇怪、似蝉似螳螂的毒虫被甩出。随着他手中剑光一出，几乎都没看到他出剑，那毒虫便落地死了。竟然杀了我的宝贝！我要你以命偿命！短短一炷香时间，几十个黑衣人只剩下7、8个。关内他便逼得陈吉连连后退，但10招过后，陈吉找到他的破绽，迅速出镜。他最在乎的就是这张脸，如果变丑了，苏焕就不喜欢了。就在他为此分神的瞬间，陈吉那剑完全出鞘，一剑刺穿阮福玉的身体。阮福玉不敢置信的低头看向那剑刃，他堂堂赤魅仙，居然就这么死了。这时突然出现一枚暗器，猝不及防地打伤陈吉手腕，陈吉立马追出，可外面空荡荡，无见一个人影。但隐约间他瞥见一个人，是那人救走了阮福玉。城郊一客栈内，阮福玉气息微弱地躺在床上，露出右腹部那可怕的伤口。好弟弟，轻点儿，这挺疼的。少说话。他出宫本想找阮福玉问清楚为何要刺杀萧玉，正巧救下被人刺杀的阮福玉。你看光了人家的身子，可得负责啊！你要入宫为妃，怎么，你吃醋了？你觉得呢？我宁可成为部族的叛徒，也要和你在一起。今晚那些杀手，就是那帮老东西派来杀我的。你看，我已经无家可归了。好弟弟，你不能不要我。他们要你入宫做什么？刺杀皇帝吗？你怎么知道的？苏焕，你别怪我，是部族里那帮老家伙，他们要我杀了南齐皇帝。理由是什么？近2年，南齐的士兵屡屡侵犯南疆，抓走女子做军妓，杀了不少男子。而你们这位皇帝本就恶名在外，不杀他杀谁？苏焕，你也是人人议事，这样的狗皇帝，当真不能反吗？杀他不行。阮福玉还要继续说什么时，却突然看到凤九言的左手虎口处有一枚牙印。那是什么东西？小事，狗咬的。他们送你来弑君，可有想过你如何全身而退？朋友一场，我不希望你做无谓的事。南境的事情，我来想法子。这趟浑水，你趟不得。我就知道你在意我。房钱我已经付了，这几日你便在此养伤。与此同时，紫晨宫，皇上，那南疆女子被人救走了。谁救走的？属下没有看清，但是属下查到了那南疆女子的身份，她就是苏焕的红颜知己魑魅仙阮福玉，所以属下猜测救走她的人或许和苏焕有关。短短几天，乔默就失去了3名得力手下。他知道，师姐以为除掉那3人，他就无人可用了吗？
2天后，凤夫人带着儿媳上香，迟迟未归。永和宫，何时的事？就刚才吴大哥传的信。娘娘，这可如何是好啊？夫人和少夫人……先找到人要紧。凤彦辰和伍佰赶去营救时，凤夫人和少夫人周氏以及那些护卫，他们都被绑着关在一间荒屋内。所幸的是，他们都没有受伤，但掳走他们的贼人早已逃之夭夭。皇宫永和宫内，皇后娘娘急着召臣入宫，所谓何事？今日这事你做的吗？皇后娘娘，您说什么呀？他话音刚落，凤九颜凌厉的掌风一出，直击他胸口。师姐，是你先对不起我的，是你揪着我不放，抓了我的人。那么我只能让你知道，我也不是软柿子。今天只是小小的警告，如果你不把我的人还给我，下次我可就不保证会对凤家那些人做什么了。哎呀，说实话，我也想看看，经历同样的事情，比起凤微强，凤夫人和你那位嫂嫂，会不会更坚强些？你的人我都杀了。师姐，你以为我手下只有那3人吗？你未免也太小看我了。就算杀了那3个人，你替嫁的事，我手下还有其他人知道。师姐，除非你把他们全都找出来，否则就不可能瞒天过海。你以为能拆了我的后手，可我还有好多人。你说的后手，可是这些？只一瞬间，信就在凤九颜手中化为齑粉。不，实话告诉你，你那3个手下，我只杀了1个，另外2个我一直好生招待着。巧得很，就在昨晚，其中1个受不住折磨招了。说着，他手中忽然一把匕首。我是孟乔墨，我是北大营的战神。师姐，你真敢杀我吗？你敢杀一个能稳定军心的人吗？不是我杀你，是你要杀本宫。随后就看到师姐竟然拿匕首划伤了他自己的胳膊。娘娘，人呢？孟大人羞死娘娘了！乔木不可置信，他被诬陷了。师姐一向清正廉明，竟然会用如此卑鄙的手段。乔默行刺皇后，被侍卫当场拿下。很快，太医和圣驾一同来到永和宫。听说皇后被孟乔默所伤，萧玉起初是不信的，毕竟皇后有多少真本事，他比谁都清楚。而且那孟乔默有何理由行刺皇后？到了永和宫，看到凤九颜胳膊上的伤，萧玉心中涌上一抹异样情绪。那道伤口极深，皮肉外翻，触目惊心。乔默被侍卫控制着，站在殿外，见到皇上就好比见到救星。可方才皇帝没看他一眼，径直进了殿内。皇上，臣是冤枉的，是皇后自己划伤自己。怎么弄到？乔默的喊话他听见了，但他要凤九颜自己说。凤九颜语气平静，他得知是因为臣妾自己才会被调来皇城，遂发了疯，指责臣妾恩将仇报。萧玉眉峰蹙起一团，眸中也燃着几分火苗，不知怒从何起。待太医包扎完伤口，他屏退太医和莲霜，只待没有第3个人在场，他又问：是实话吗？你这伤是他刺的吗？是。凤九颜已经准备好说辞，刚要继续开口，却听男人冷沉的嗓音响起：将孟乔默押入大牢。凤九颜不无意外的沉默了，他就这么决定了吗？殿外得知皇上对自己的惩罚，乔默震惊失措。皇上，臣没有行刺，臣没有。不管他如何喊，始终没有得到一句回应，这令他大失所望。他明明已经得到孟少将军的身份，明明是人人敬仰的巾帼英雄，也成了皇上的宠臣，为何还是赢不过师姐？难道就因为师姐是皇后，而一切皇权都不容侵犯吗？没人能听他的辩解，哪怕他把实情说出去，也没人会信。毕竟皇后一个弱女子，如何能打得赢一个身经百战的女将军？这气朕准你撒，但2个月后人得放。他不蠢，可他有时也愿意犯蠢。正如当初圣宠凌燕儿时，可以纵容凌燕儿的恶行。相比之下，皇后做的这些不算什么，只要让皇后知道她的纵容有限度。是。萧逸又看向他胳膊处，眉眼间闪过一道他自己都察觉不出的温和，稍纵即逝。3日后，望江客栈，人是我救走的，前因后果我已问清。今日邀您相见，是为做个中间人，化干戈为玉帛。你既知他意图谋害皇后，就该知道朕不会饶他。谋害皇后？凤九颜差点以为听差了。萧逸有备而来，拿出了一只木盒，里面正是那晚从永和宫查出的千蛛虫。而且永和宫里的千蛛虫，萧玉怎么找到的？
凤九言倏然想起，他生辰宴当晚曾将自己召至紫辰宫，莫非是那个时候？追根溯源，是两国边境之争。得知根本原因后，萧玉眼神凛冽，隐隐透着杀意。南境竟是如此现状吗？南疆人人安居乐业，从无战心。若能解决边境矛盾，他们必然不会再找南齐的麻烦。而那阮福玉也不过是听命行事，罪不至死。还请皇上看在他当初曾为荡平魔教立下大功的份上，放过他。你该庆幸皇后此番没有出事，以后管好你的女人。听闻皇后娘娘并不受宠。再不受宠也是朕的妻子，动她不行。您放心，此类事情以后不会再发生。萧逸走后，突然砰的一声，你来做什么？你和那狗皇帝有私情？你在胡思乱想些什么？我是为了你的事才将他约到此处密谈，他已经答应会处理两国边境。还有你手上的牙印，我从小就要熟记各种毒虫的特性，啃咬痕迹，过目不忘。你手上的牙印根本就不是狗咬的，经我目测比对，都很像那狗皇帝留下的。苏焕，你老实说，你消失的那3年，是不是去给狗皇帝做男宠了？我就知道，一定是那贱人抢走了你。哼，我看干脆废了他。够了，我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说真如你所言，我何必约他在宫外相见？你护着他，你怕我真的要害他，哄骗我是吗？随你怎么想。不，别走，大不了我们3个一起过日子，只要能和你在一起，我可以接受。但先说好，我只跟你好，绝不跟他好。阮福玉，你去换个脑子吧。两国边境事宜，南齐的态度已经明确，你随使臣回南疆，告诉他们，此事一定会给南疆一个满意的交代。阮福玉点了点头。夜半时分，凤九言回到皇宫。这是今晚到的信，吴大哥冒险送进宫的，似乎很着急。凤九言拆开信一看，面露异色。师娘找到乔墨陷害龙虎军的证据，他多想直接冲到大牢里亲手杀了乔墨，但理智战胜了冲动。龙虎军被害，还有危墙一事，所有的账得一次性和乔墨算清了。师娘的来信里也提到了张启阳，他英勇无畏，只差一个立功的机会，而他的真实身份一旦揭露，师父很可能担上欺君之罪。以防万一，他得做好完全的准备，才能做出最后一击。凤九言的目光里闪烁着毅然，走一步看10步。转眼间，凤九言的生辰快到了。她是皇后，按理说皇后的生辰也当大办，但她提前与内务署打过招呼。这2年宫中宴会不断，此前皇上的生辰宴才过，再为他这生辰办场宫宴，着实需耗钱财。皇上啊，过去几年间，南齐打了好几场仗，单是和梁国就打了2场大仗，国库渐渐空虚了。皇后节俭，臣等也当效法呀。2月20，凤九言生辰，虽无生辰宴，还得献礼。就连皇上也一早派刘世良送了赏赐，静妃送的是一株美人松。皇后娘娘，我在书里看过美人松，都说它清香淡雅，能凝神静气。可这株美人松气味不太对，靠近了闻，香味发刺。无妨，是本宫让人撒了些香粉。但转头，嘉嫔和江嫔离开后，回皇后娘娘，奴婢是静妃宫里的，替宁妃娘娘做事。是宁妃娘娘收买奴婢，让奴婢在静妃娘娘准备的生辰礼上动手脚，埋了那能使人终身不孕的毒香。你先退下，跪下。讲赢就该堂堂正正的赢，如此下三滥的手段，再有下一次，本宫便将这东西连同那宫女一起送到皇上面前。皇后娘娘，去年中秋宴，静妃想算计您，是臣妾给您通风报信，帮了您。这次是臣妾糊涂，求您饶过臣妾这一回吧。花开花谢，不过短短几年时间，你已20岁，入宫多年还未承宠，心中有怨，无可厚非。宁妃的眼神悄然变了，皇后竟然能够理解她。你的双手很干净，别再放纵自己的恶念，否则他日沾满血腥，怎么都洗不净。宁妃走后，娘娘，这件事您真的不再追究了吗？宁妃想害您再也无法生育，太狠毒了。你看到的是他的狠毒，可有看到他这几年所受的煎熬折磨？归根结底，这是皇上的错。一方面，宁妃多年独守空房，若真能忍，倒是不正常的了。另一方面，皇上做出一副宠爱我的假象，才会让我成为众矢之的。即便没有宁妃，还会有其他妃嫔对我下手。若每个都要细究，这宫里只怕没什么人了。皇上驾到！臣妾参见皇上。
不必多礼。今日是你的生辰，朕理应陪你。帝王恩宠，凤九言本该行礼谢恩，可他却不受控制的沉默了几息，记忆深处的声音响起：以后你每年生辰，我都会陪着你。转瞬间，凤九言将那不该有的情绪强行压下。谢皇上。早上那会儿，他已让人送来赏赐，都是些贵重的首饰。但此刻，刘世良又领着10几个工人进来，每个人手里都端着漆案。娘娘，这是浮光锦，连咱们宫里头都一寸难求。这副棋子啊，黑子选用墨玉，白子选用上等羊脂白玉，耗时3年才能完成，价值连城啊！如此阵仗，孙嬷嬷在宫里头这么久也鲜少见。但一瞧皇后娘娘，怎么连个笑容都没有？刘世良介绍完，凤九言也只是淡淡的行礼。谢皇上。他不喜欢吗？不，臣妾很喜欢。他口是心非，萧玉怎能看不出？他表面上若无其事，示意工人们将东西放下。这之后，他留下与凤九言一道用晚膳。永和宫晚膳过后，萧玉没有要走的意思。凤九言适时提醒：皇上您公务繁忙。皇后，你这是要下逐客令？臣妾只是担心您日理万机，容不得片刻懈怠。哼，你可真是贤良。别的妃嫔哪个不是盼着他能留？他倒好，巴不得他赶紧走。过来。凤九言察觉到一丝危险，站在那儿没有动。此时刘世良刚走出殿门，突然听到咣当一声，他本能的回头，只见皇上把皇后娘娘拽了过去。或许是太过粗鲁，导致那茶壶摔了个粉碎。朕就碰不得你了。凤九言非常反感他这样的眼神，他转头看向别处，却又被萧玉掰过脸来。这种随意对待的方式越发令他恼怒。您到底想做什么？他终是忍无可忍了。见他这副样子，萧玉不怒反笑，看腻了他面无表情的模样，看他生气也是趣味。不是只会对朕摆死人脸吗？再摆一个试试。他这话颇具警示意味，旋即他的视线落在凤九言唇上，那润泽的泛着淡淡粉色的唇瓣，好似写着任君采撷几个字，诱惑着他。上次亲他还是在他生辰那晚，明明只有不到10日，却觉得过去很久。那一吻要落下时，皇上，您这样对臣妾，会让臣妾误会，您其实很喜欢臣妾。朕是个男人，仅此而已。话落，他照样亲了下去。准确来说，不是亲吻，他重重地咬了凤九言的唇瓣2下。凤九言心中憋着一股子气，揪住萧玉的衣襟，毫不客气地回咬。萧玉愣在原地，仿佛被点了穴。凤九言狠狠咬了他一口，咬出了血。萧玉的脸色变得铁青，该死，这个疯女人！他一把扣住凤九言的后颈，想要狠狠地教训他。皇上，属下有事启奏。萧玉这才松手，他出去后就没再回来。连双进入殿内。娘娘，皇上听到臣妾禀告的时候，龙颜大怒，好像是出了什么事了。当天晚上，平安当铺外停着辆马车，凤九言这才知晓细作偷走了南齐4件的布防图。那细作被抓时，布防图已经送了出去，朕命人追查，至今无所获。时间紧迫，绝不能让他流出南齐。你若能寻到，免死金牌，朕给。那细作可有交代什么？比如接头人的特征，他们是哪国人？他死了，被抓的当晚就死了。请将那细作的尸体交给我。另外，请您在宫外待上几日。一来，既然已有细作混入皇宫，只怕会对您不利；二来，我这边随时会有线索，届时若要去广宫传话，请您派兵支援，一来一回会耽误许多时间。最重要的是，他不在宫中这件事不能让萧玉知道。最多5日，务必要追回那布防图。2天后，皇城城郊一处客栈内，主子，平安当铺那边还是没有任何消息，属下只怕连那苏焕也找不到。我们的人可有消息？还没有。赵瑞王、李老将军，布防图已经丢失，追回他是必须的，同时还要未雨绸缪。万一找不回来，南齐也不能自乱阵脚。半个时辰后，瑞王和李老将军抵达客栈。皇上，布防图关乎4境安定，若诸侯联手，分别从4境攻打我南齐，那将是灭顶之灾呀！皇上，此事体大，只有我们3人商议，可行吗？你2人足矣。其他人，他不相信。皇上，臣也难当此任呢。4境的布防是经历几10年的调整，才有如今的定局。要想更改调整，绝非是一朝一夕能成的。别说臣与瑞王2人，
就是集结整个南齐的武将能臣，也得至少商议半年，才能出举模型啊！请恕臣做你该做的。李老将军看了看瑞王，瑞王朝他点了下头，以示鼓舞。眼下形势紧张，由不得他们推拒。第5日半夜，陈吉正守在屋外，看到一个人影上楼来。再一细看，他捂着胸口，步履艰难，走过的路都滴下血来。苏公子，师傅要为你寻个大夫。告诉皇上，他所托之事，苏焕办到了。说着，他将一只竹制信筒交给他。陈吉立即转身朝着屋内禀报：主子，苏公子回来了。萧玉迅速收好那失而复得的布防图，但门外早已没有了苏焕的身影。他只看到走廊地板上的血迹。他伤得很重吗？看起来是这样。萧逸的眼神略显复杂，如此人人异士，这免死金牌是他应得的。而此时客栈外面，凤九言已经上了辆马车。少将军，您真的没受伤啊？之所以要装受伤，是因为不能让人觉得这追回布防图的事很轻松，怕萧逸后悔不给他免死金牌。更何况他这一趟也确实辛苦，这5天里他动用武林盟的人脉，几乎没怎么合眼，才得以在白水城找到那细作。现在他十分疲乏，精神缺，累到极致，反而无法入眠。次日一早，萧玉回宫，布防图寻回，萧玉答应的免死金牌，当天就让陈吉送去了平安当铺。副盟主昨晚回来的匆忙，让我代为转告。这真东西是拿回来了，但他并没有惊动的照过细作，料包换了个假的。这是那假东西的副本，让您一并带回去，看看是否用得上。皇宫，萧玉拿到那假布防图，当即对苏焕的意图心领神会，将这份布防图秘密传给四境主将，随时准备反攻。是。永和宫，凤九言回来后就一直睡，恨不能睡满12个时辰，但不到半日，又来事儿了。娘娘，长公主回来了，而且还又回来就求见皇上，要皇上放了孟乔木。御书房，皇上，当年我和亲，你曾允诺日后会答应我一个要求。这些年我哪怕在大夏遭受非人折磨，我都没有向你开这个口。现在我恳请你放了孟少将军。皇姐与他有故交。当年我无法忍受折辱，从大夏出逃，来到南齐北境。这一路上我遭人追杀，是孟少将军救了我，这份恩情我必须要报。话音刚落，皇后到了。臣妾参见皇上。皇后，孟少将军真的刺伤你了吗？是。皇上，长公主刚从大夏回来，是否先安排住处？凤九言这问话也没错，可他也确实没把长公主的质问放在眼里，显得傲慢无礼。皇后如此回避我的问话，莫不是心虚？长公主是觉得本宫不惜自戕构陷孟乔木吗？此案乃是皇上亲自处置，本宫自问没有那等本事，能在皇上眼皮子底下瞒天过海。皇上，孟乔木为南齐立下了汗马功劳，她绝非那种会争风吃醋的寻常女子，正直如她，怎能斗得过那心思叵测之人？孟乔木征战沙场这些年，受的伤还少吗？哪个不比皇后胳膊上的伤重？就按皇姐所言，即刻释放孟乔木。长公主先行离开御书房，经过凤九言身边时，放低声音：“你就是嫉妒也没用，南齐可以没有你这个皇后，但绝不能没有孟乔木。”凤九言眼神清了，他也要告退时，萧玉却道：“你留下，朕有话交代。”尽管凤九言面上没有多少情绪，萧玉仍能看出他因着自己释放孟乔木一事心情不佳。站在凤九言面前，没有摆帝王架子，语气平和地同他讲：“当年朕初登基，内忧未平，又遇外患，是皇姐牺牲自己，和亲大夏。朕欠她的。是。就当朕食言，而且朕也想过，关了孟乔木这些日子也够了。你身为皇后，该有容人之量。他当初出卖你的行踪，与你是不守信，但他作为臣子，及时禀告皇后的下落，是忠。为了让你消气，朕已经将他从北京调到皇城，又将他关了大牢。你不是为了臣妾将他调至皇城，是因你也不愿他独霸一方，有意削弱他在北大营的影响力，而将他关进大牢是试探北大营那边的反应，再决定接下去如何用他。说来说去，就是想让他别再计较。可有些话，凤九言着实听不下去。他抬头直视着萧玉，颇为清醒的更正：他不是那么好欺哄的，寻常男人都不会为了女人退让，自损利益，何况一国之君。萧玉做的每一步，根本上都是为了他自己。
如果对付乔墨与他自身的利益相悖，他不会做。萧玉原本还舒展的眉头，此刻轻皱起来。他看着眼前这个宠辱不惊，甚至于没心没肺的女人，气得发笑，更气自己无法反驳。毕竟，他说的是事实。萧玉蓦地抬手，大掌附住他后脑，用力一压，便瞬间拉近他们的距离，呼吸不经意间互相缠绕，看似亲密的举止，但两人都是冷漠地望着彼此。萧玉悠悠地开口：“朕喜欢聪明人，但是要小心，别聪明反被聪明误。长公主那边少去招惹，那是朕的皇姐，出了事儿，朕不会偏袒你。”是。他这话音刚落，面前投下一片阴影，男人那张俊颜瞬间在他眼前放大。萧玉就这么吻上他，完全忽视了那还站在案桌边伺候的刘世良。刘世良赶忙低头，他将皇后的唇压向自己，胳膊环住他的腰，不断地往怀里收。但他还没加深这个吻，怀里的人忽的一软，毫无征兆地倒下了。萧玉当即拖住他，见他昏厥，眼中闪过一丝错愕。传太医。皇上，皇后娘娘这并非病症，只是睡着了。睡着了？这要是寻常时候也就算了，但皇后娘娘居然是在和皇上亲热的时候。刘世良不敢看皇上此刻是何表情。萧玉站在床边，居高临下的看着那睡得一脸安详的女人，一脸阴郁的冷喝道：“都退下！”慈宁宫，琪儿，我的孩子，你总算回来了。母后日思夜想啊，老天有眼，把你送回来了。表姐，姑母这些日子一直念着您，算算日子，您早该回来了。姑母寝食难安，我也担心您，就怕那大夏又反悔了。好在您平安归来。母后，大夏老皇帝死后，他的儿子上位，儿臣就成了太妃。结果那畜生，他还想霸占儿臣。什么？他竟如此无耻，罔顾人伦！哎呀，我的儿，你可有？自是没有让他得逞。母后，儿臣如今能回来，多亏了孟少将军。若非他英勇杀敌，收复梁国，震慑了诸国，大夏也没那么轻易放人。哀家也是才晓得，那孟乔墨打了胜仗，间接救下你，哀家可得好好赏赐他。永和宫睡了一天，凤九妍的疲乏消去不少。次日，他收到吴白的消息，免死金牌已得手。好在萧玉没有食言，他没白忙活。眼下只需将乔墨的那些罪证厘清，再安排好莲霜他们，便能揭发乔墨的真面目。你可记得家住何处？是否还有亲人在世？奴婢不记得。娘娘，您不想要奴婢了吗？想活命，就听我安排。这种时候容不得磨磨唧唧。他们相处1年，分分合合也不过半年，不管谁为谁死，都不知道。凌霜见娘娘没有否认，心瞬间凉了。他舍不得离开娘娘，可娘娘好像有大计划，他只会成为娘娘的拖累。凌霜忍着泪，低下头去，恭顺的服从。是，奴婢听娘娘的话。翌日，西女国使臣入宫面圣，别国使臣离开的离开，养伤的养伤，唯独这西女国使臣依旧对玄鹰实况一事耿耿于怀。请让南齐第一女将军与外臣一战，若是外臣赢了，南齐无偿赠予我西女国一批玄鹰石；若是外臣输了，西女国绝不会再干涉南齐采石制器。皇上，这对南齐不公啊！使臣，你这是空手套白狼，打的一副好算盘呢，当我们都是傻子吗？齐皇，外臣有伤在身，尚且敢下挑战书，难道贵国的第一女将只是个花架子，不敢迎战？朕看可行，不过既要开局，双方都该有赌注。我南齐拿出玄鹰石，你西女国要拿什么？我国愿出1000担的乌铜矿。乌铜矿，朕只要500担。另外，朕还要你一双手。好。午后，比试将要开始，凤九妍和长公主也来了。他命人赐座，让凤九妍坐在自己旁边。乔墨使用长剑，西女国使臣用弯刀。比试开始，乔墨率先进攻。他和凤九妍施出的能力虽不及师姐强，却也差不到哪里去。短短几个瞬间，乔墨一炮连招，将那西女国使臣逼到演武台边缘。凤九妍看到了，是乔墨刹那间的停滞甩头，这显然是被暗算了。想必是提前将药粉藏在了双刀连接处的机关槽内，那么一旦双刀抽离，药粉就会飞出。凤九妍双手紧握，胳膊紧绷着。
场上的情况正如他所想，乔默中了不知名的药粉，视线模糊。哼，南齐第一女将军不应该只是这点实力吧？话落，他以右手刀为掩护，并且分散对手的注意，同时左手刀进攻。乔默的右腿被划伤，乔默中了一刀后，额头冒出冷汗，并非是因为疼痛，而是惧怕。他怕输，他怕别人怀疑自己。短暂的分神给了对手可乘之机，忽然他的侧腰也中了一刀，伤口不深，但看着已经落于下风。乔默突然爆发出神力一般，一拳挥出，明明没有碰到，却能隔空击中对手。西女国使臣猝然定住似的，下一瞬直挺挺的倒下。赢了！凤九言也看着他，眼中浮过一道暗芒。乔默的拳风不足以击倒一个人，那么只有一个可能，乔默也使了暗手。南齐胜了，不高兴吗？臣妾高兴。朕知道你不喜欢孟乔默，但他对南齐有功，哪怕是装，你也要装得得体些。西女国的使臣晕死过去，被送到太医院。皇上，微臣幸不辱使命。皇上，孟乔默当得重赏啊！你想要什么赏赐？启禀皇上，微臣想要求一块免死金牌。萧玉眉头微锁，免死金牌。苏焕想要，今日孟乔默也想要，未免太赶巧了。皇上万万不可，仅凭此功不足以赏赐免死金牌。此功不足够，那之前所积攒的战功呢？皇上，以孟少将军对南齐的贡献，给他免死金牌，难道不应该吗？毕竟暗箭难防，身处于风云诡谲的处境中，怕是有9条命都不够有心之人算计祸害的。众人都联想起，此前孟乔默就是因着皇后被关进了大牢。长公主所指的有心之人是谁，不言而喻。此时凤九言的神色冷然沉静，他看着乔默，如同在看一个死人。一将功成万骨枯，看似是他多年奋战立下的军功，背后是无数将士共同的血与汗，包括那被乔默害死的龙虎军。凤九言从未想过用他换取什么，因为那从来不属于他一个人，而今竟被乔默拿来求免死金牌，这感觉就像被茅房里的苍蝇给叮了，恶寒。今有女将孟乔默仗胜13，无一败绩，巾帼英雄，功在社稷，故此朕赐其免死金牌1块，以示嘉奖。臣叩谢皇恩。皇后，你如此不悦，难道是对皇上的决定有异议？皇上，臣妾先行告退。坐下。长公主才当众挑明他甩脸，他就这么走了，是不怕别人议论他吗？凤九言没有坐回去，定定地看着他。朕让你坐下，没听见？皇后这是怎么了？皇上，后宫不得参政，皇后娘娘许是有心回避。萧玉是皇帝，没人能违抗他，但这会儿他还真拗不过凤九言。他鲜少看到凤九言如此眼神，简直就是在明晃晃地说他就是要走，没人拦得住，真是倔牛脾气。眼下瑞文给了台阶，萧玉便下了。皇后有此觉悟，甚好。1个时辰后，永和宫一位太医来请脉。娘娘，臣按照您的吩咐，私下里给那西女国使臣验了尸，竟发现他腹部有2根银针，取出之后发现他们都淬过毒。凤九言心如明镜，果真如他所料，乔默击倒对手的那一拳其实是飞针。银针呢？哦，这就是了。凤九言眼底掠过一道寒光。师娘在信中提及，张成等几名龙虎军的身体里也发现了毒针，看来很可能就是同一种。此事关系到南齐和孟少将军的声誉，切忌外传，否则罪同叛国。是，娘娘放心，臣1个字都不会说出去。孟少将军用如此手段赢了比武，实在不光彩，说出去百害无利。娘娘，连皇上都不能说吗？找个合适的时机，本宫再向皇上禀明。1个时辰后，皇帝要来此用晚膳，因为没有提前示下，厨房里忙得不可开交。皇上，连双父亲病重，臣妾想让他回乡一段时日，望您恩准。这不是还没死吗？但凡家人病重就要出宫，还有规矩吗？连双咚的一声跪下。求皇上开恩，奴婢的父亲病得太重，大夫说他活不长了。臣妾恳请皇上，看在连双伺候臣妾也算尽心，请准他出宫事迹，全了他一片孝心。不合规矩。皇上。凤九言抬眸望着他，眼神中流露出一丝恳切。他鲜少在凤九言这张清冷的脸上瞧见多少情绪，他可真是心疼着婢女。今夜朕留宿。连双浑身一凉，
皇上这是在胁迫娘娘吗？一国之君怎能如此无耻？是。哼，好一个主仆情深。他屏退了莲霜，准备收拾行李，明日出宫。是，娘娘。好歹是皇后身边的大宫女，明日朕派侍卫护送她回家乡。莲霜心慌不安，她根本没有什么老家，重病的父亲，报君让人护送，怕不是监视吧？凤九颜面上镇定如常，对皇上周到是莲霜的福气。晚膳后，孙嬷嬷殷勤地让人备上热水。浴房里，凤九颜坐在浴桶中，哪怕温热的水包裹着她，仍然觉得冰冷。她视线滞愣地望着前方，脑海里不断浮现一个人的身影，心绪难以平静。哎呦，娘娘啊，时辰差不多了，可不能让皇上等久了。水滴顺着她凹凸有致的胴体滑落，长期涂抹着去痕膏，肤如凝脂，看不出征战四方的痕迹，与寻常女子无异。那腰部、四肢紧致的几乎没有一丝赘肉。孙嬷嬷头一回伺候娘娘沐浴，一时看得晃了神。平日里娘娘穿着衣裳，实在瞧不出那层层衣料下面是如此好风光。人家若是胸前2两肉，娘娘这至少得是4两吧。寝殿内，帝王坐于床上，直到那人走近了，萧玉才抬头看去。只见皇后一袭素白色的寝衣，穿得如同奔丧。萧玉眉头跳了跳，寻常寝衣都该是娇嫩的颜色，何况她今夜侍寝。不过细看，那寝衣上绣着印花，平添几分高洁雅致，尤其前襟那块。能否灭灯？萧玉皱了皱眉，他将凤九颜拽到身边。凤九颜的眼睛乌黑澄澈，如同那没有打磨过的玉石，还存留着野性。怎么，不想看到朕这张脸？他自认为长得不丑，从小到大身边从来不乏女子热烈的视线。萧玉瞧出他的无所适从，转念一想，他或许是因着过去那段经历对男女之事心生惧怕，于是他不再逼问凤九颜。旋即他大手一挥，殿内瞬间变得黑暗，下一瞬他把人推倒在那松软的被褥上。黑暗中全靠摸索，萧玉扯乱他衣襟腰带，衣料摩擦窸窣作响。萧玉体内好似燃着一团烈火，汹涌灼人，本能的吸取着，深入的吻着。除夕那晚，凤九颜醉得一塌糊涂，却晓得回应他。但这一次凤九颜清醒着，他却感觉到凤九颜的声色抵触，可就是这抵触不断激起他的欲念，推向高处。凤九颜思绪凌乱，耳边是男人急促又沉重的呼吸。萧玉的吻顺着他脖颈往下，他身体紧绷着，什么都做不了。忽然，男人抓着他的手，将他紧握的五指掰开，穿插进指缝间，与他十指相靠。萧玉如同热浪，将他全身裹挟住，他好像无处可逃了。蓦地，随着身上最后一块布料被扯下，他的心冷到极致，耳边响起男人极度沙哑的声音：“愿意吗？”凤九颜没想到萧玉会停下来问他这种话。若是不愿，您还会恩准莲霜回乡吗？他这番话让萧玉彻底清醒过来。你就是为了他才这般顺从的吗？凤九颜没有回答，这便是默认。萧玉蓦地起身，没有半分留恋地从他身上离开。他无情隐忍，背对着凤九颜坐在床边，3下5除2地整理好衣裳。夜色很好地遮挡住他那骇人的神情。你别碰朕！凤九颜松了手，可忽然萧玉又转身抓住他的手。殿内昏暗，他看不清萧玉脸上的神情，但能感知到他的愤怒。最终萧玉还是什么都没说，甩开他决然离开。好在即便如此，他也没有断了莲霜出宫的路。莲霜走后，孙嬷嬷成为皇后身边伺候的。她对于昨晚的事耿耿于怀，伺候梳洗时喋喋不休。娘娘啊，昨晚到底怎么了呀？皇上怎么就忽然离开，转去西惠宫了？听说昨晚静妃侍寝了，这不是白白便宜了他吗？安静些。御书房长公主提出自己的建议，萧玉眸色微凝。让孟乔木组建娘子军。孟乔木堪当重用，如今只做个监门卫，着实大材小用了呀。若只是让他组建一支娘子军，也是浪费他的才干。监门卫府圣旨下，乔木被委以重任，他十分惊喜。皇上竟让他做护城司将军，他还以为要做满1年的监门卫才能转职，如今他这算是苦尽甘来吗？万寿宫，太皇太后为着静妃侍寝而欣慰。皇上可让你喝避子汤了？回太皇太后，没有。这就好，这就好啊！皇上这是给你机会，让你怀上皇嗣呢。你要记住，下回侍寝就按嬷嬷们教你的，争取早日有喜。太皇太后，
堂姐当年身子弱，子嗣福薄，可是那灵燕儿独占圣宠4年，怎么也没怀上？没怀上不是很好吗？灵燕儿那等上不了台面的女子，皇上心里有数。几天后，北境那边收到了信。萧炎信上说的什么？让我将尸体连同银针送过去。还有，若有人问，我要见证不晓得他替嫁一事。那我呢？他给你求了块免死金牌。萧炎做事向来谨慎，他是要把所有人都安排好再出手。我们如今反倒成了他的累赘。哎，那孩子呀，就是这么重情重义。如果是我们的亲生女儿，该有多好啊！在我心里，早把她当成我亲生的了。这次我们一家人共进退。是，夫人你说的对。哎呀，瞧我这张嘴呀，真是笨。春3月，赵国联合5国，分别陈兵于南齐4境，要对南齐发难。战事起，南齐北境两军对垒，赵国大军叫嚣：孙子们，现在认输，饶你们不死！别演成了，你们的布防图都漏了，这一仗你们必输无疑。张启阳也在将领之中，他手持师傅送的长枪，少年英雄，张扬义气。少废话，来战！3月中下旬，凤九岩收到吴白的消息，他要的东西已经从北境送来。那几位龙虎军将士的尸身暂时被放在义庄里。这天晚上，凤九岩亲自出宫查看。少将军，定要让那乔墨血债血偿，才能告慰兄弟们的在天之灵。北境的战事如何了？少将军放心，赵国打不过来，那布防图本就是假的。现在赵军已经连连败退。张启阳呢？虎父无犬子，这小子和他爹一样，都是英勇无畏。这次和赵国一战，他已经屡立奇功。只不过，有话就说。哦，其实也不算大事，就是张启阳刚到北大营那会儿，总遭人暗算，但有孟将军护着，顶多受了些轻伤。凤九岩猜到，这很可能是乔墨的授意。当初张启阳刚离开皇城就遭到过刺杀，乔墨定是不想让张启阳查到龙虎军之死的真相。少将军，联双那边何时动手？等我消息。是。这之后，凤九岩简单交代了几句，便回了宫。次日一早，乔墨找到长公主。公主，我有一件要事向您禀告。什么事？事关皇后以及凤家。什么？皇后不是真正的皇后？我也是才查到的。原来凤家有双生女，姐姐一直被养在外面，真正该嫁入皇宫的是妹妹凤微强，但不知出于什么原因，妹妹失踪了，凤家这才找的姐姐替嫁。这是欺君，凤家怎么敢？我这就去告诉皇上。不可，公主，眼下无凭无据，皇上肯定不会轻信。不如先找到证据，再当面揭穿凤家的把戏。公主可派人潜入凤家，说不定找到一些信件，亦或者直接暗中绑了知情者，秘密严审。永和宫晚膳时分，皇上这几日可来过后宫？哎呦，没呢，外面到处都在打仗，皇上最近忙得很。娘娘啊，您若是想见皇上，可以学静妃那样，常去御书房外候着，说不定皇上闲下来会召见您的。凤九岩神色淡漠，他倒不是着急见皇上，只是在等一个合适的时机。打仗讲究天时地利人和，做任何事都当如此。比如明知要说的事会令皇上龙颜大怒，就得在他心情不错的时候提，如此能得他宽大处理。若是在他焦头烂额时说起，罪过就大了。凤九岩只是随口一问，孙嬷嬷却上了心。他以为皇后爱在心，口难开，抹不开面，便私下帮着打探皇上的行踪。皇上，奴才没有收啊，是孙嬷嬷，她非要硬塞给奴才。她说皇后娘娘想您了，总问您何时能去永和宫。奴才都说了，皇上您这几日忙得脚不沾地，他说皇后想朕。当时他听了也觉得奇怪呢，皇后娘娘那样清冷的性子，居然会说想皇上了。慈宁宫这天，凤九岩来给太后请安，静妃也在，但行至半路，静妃突然被一股邪力推进池塘。皇后，我看到了，刚才是你推了静妃，谁推的，谁去救。皇后，你……哪知凤九岩虽躲开他，却转眼间就下了水。他的脑袋出了水面，这才看清是皇后救了他。他没有下令施救，岸上的工人便不敢动。事实上，长公主是为了一探究竟。他已经打探到凤微强被养在深闺，不会睡。但眼前这个皇后必然不是妹妹凤微强。不一会儿，皇上就来了。偏殿里，静妃虚弱地躺在床上，凤九岩则坐在小榻上，用干布擦拭头发。萧玉径直走向静妃。怎会落水了？皇上，是臣妾不小心，想等皇后娘娘施救。是呀，皇上，皇后娘娘也落水了。萧玉却像是没听到，看都不看一眼，叮嘱静妃。
你身子弱，让太医给你看看。谢皇上。凤九言的头发已经擦得半干，起身要将这偏殿让给这对有情人。朕让你走了，皇姐说是你推了静妃，你如何解释？皇上冤枉啊！娘娘根本就没有推人，娘娘是救人的。皇上，臣妾不知是谁推的臣妾，但皇后当时离臣妾。皇上，奴婢看到了，是皇后娘娘，是她推的。这时，婢女秋红忽然打断自家娘娘的话。秋红的想法很简单，她家娘娘终于得到皇上宠爱，不能让皇后有翻身复宠的机会。反正长公主也说了，是皇后推的人，那也不差多她一个目击者。皇后，朕让你说。我没有推人，若是非说我推了人，皇上也相信的话，那么我认罚。萧玉脸色发沉，她生气不是皇后推人这件事，而是她这无所谓的态度。萧玉怎么对她，她都不在意，好似她不属于这皇宫，漠视着宫里的一切法度。滚出去！是。凤九言淡然离开，偏殿内，帝王则负手立于窗边，目光辽远。静妃望着男人的背影，眼神复杂。皇后娘娘走后，皇上就一直站在那儿，不知道在看什么。皇上，皇后娘娘。岸边路滑，即便真是皇后娘娘推的臣妾，想来她也不是故意的。你只管好生歇着。是。入夜后，永和宫内安静的落针可闻。内殿，凤九言躺在床上辗转难眠，只因他头疼的厉害，想必是白天入水救人，又吹了冷风所致。他本就有头疾，近1年来很少发作，眼下因这受寒引发的头痛与头疾发作别无二致。随着那药丸入喉，哪怕头痛还在，心里倒是舒坦了。他顺势坐在桌边，揉着两边的太阳穴，就这样不知不觉睡了过去。到了第二天，他却发现自己好好的躺在床上。边境捷报频传，东西南3境的敌军发现布防图有假，惨败后收兵。现在只剩下北边的赵国。萧玉得了空，不必整日看边境战报。晚间，他来到新会宫，期间北境的战报传来，他便在新会宫看了。等到他再次抬眼，殿内只剩下静妃一人，伺候的宫人都已退下，并且静妃已经换上寝衣，一双眸子如春水般灼热地注视着他。他看过去时，静妃又含羞带怯地垂眸。萧玉忽而意识到，如此才算是欲擒故纵。看朕做甚？宫中寂寞，臣妾想求皇上给臣妾一个孩子。然而他话音刚落，便觉周遭温度骤降。永和宫，孙嬷嬷幸灾乐祸地跑进去禀告：哎呦，娘娘啊，您猜怎么着？新会宫那边出事儿了，皇上难得进后宫，今夜是要静妃侍寝的，但不知怎的，静妃得罪了皇上，皇上就那么丢下她走了，还要罚她禁足呢。孙嬷嬷越说越起劲儿，孙嬷嬷如此聒噪，她难以专心。出去，没有本宫的吩咐，任何人不准进来。孙嬷嬷刚一转身，看到什么后，惊喜的目瞪口呆。奴婢参见皇上，皇上万安。啪嗒，凤九言手里的算盘珠子骤然停下，殿内一片死寂。他抬起头来，看向来人。在萧玉的印象中，永和宫总是那么冷清。自从萧玉坐下，凤九言就暗中观察着，他看起来心情不怎么样。萧玉看了眼桌上那堆东西，僵硬地问：这么晚了，还在算这些？是的。皇后，你入宫是为了什么？凤九言眼里迅速闪过一道异样。他入宫，一是为了报仇，二是为了保住凤家全族的性命。萧玉突然问这个，是怀疑什么吗？他斟酌着回答道：为了做个贤良的皇后，臣妾治理好后宫，皇上才能安心治国。就没想过，你若是没有孩子，将来不得善终吗？臣妾相信，真心待人，便不会被辜负。哼，你倒是真心，别人未必见得。宫中妃嫔争宠，无非是想生下皇子，母凭子贵，而你就是他们最大的阻碍。你想独善其身，可能吗？凤九言沉默不言。可能的，只要他离开这是非之地，就能破局。连朕都无法挣脱，你又如何逃得出？这皇宫就像是一座斗兽场，困住所有人的自由。他们为着权和利互相厮杀，决出胜者。胜者只有一个，哪怕你不愿，没有厮杀的决心，就会被别人杀死。就像当初的他，本无心争夺皇位，还是被推到这个位置。皇后无心争宠，还是被陷害推静妃落水。凤九言听出来，他绕了这一圈，最终想做什么？静妃落水一事，皇上可按宫规处置臣妾，让您为此烦恼，实在是臣妾的不是。想必萧玉也清楚，他没有推静妃，但长公主已经打点好一切，没人能证明他的无辜。
萧玉虽然暴力，却也讲理，因而他陷入了纠结中。换作以往，凤九言绝不认栽，但现在他只希望萧玉舒心愉悦，如此他才有机会开口说事。朕乏了，先在你这儿歇会儿。凤九言本以为他说笑，结果没过一会儿，他就在凤九言床上睡着了。萧玉这阵子因为四境战乱，鲜少有休息的时间，永和宫这张床他睡得挺好。而此时新会宫内，静妃坐在浴桶内，眼睛发酸发胀，落下的眼泪混入水中。她果然还是没能做到。都以为她深得皇上宠爱，事实上皇上从未碰过她。这样的情况下，她怎么可能怀上孩子？今夜她尝试着对皇上提出要侍妾，皇上却对她露出那样冷漠的眼神，警告她不要妄想不配得的东西。不配？她竟然不配生下皇子吗？永和宫夜色已深，凤九言也该安置了。可是此刻他的床上正躺着一个大活人，不知道萧玉何时醒。凤九言打算在小榻上将就一晚。半夜殿外传来急报：皇上，北京战报！看到凤九言睡在外面的小榻上，去床上睡。他这一出去就没再回来。北京打了胜仗，用那假的布防图骗了赵国，设下埋伏，俘虏赵国士兵3万。原本嚣张的赵国现在灰溜溜的求和。萧玉急召几位专管军情的大臣商议国事。御书房的烛火彻夜未灭。永和宫听闻南齐大获全胜，凤九言如释重负，他浑身轻松，想着是时候揭露真相了。北京胜了，那张启阳立下不少功劳，现在的北大营孟少将军的时代已经过去。比起一个成为女人的孟少将军，那些士兵更加崇拜张启阳这个少年战神。瑞王呈上一只凤凰簪。皇上，这个簪子是要送给皇嫂的吗？皇上亲自绘的图，特意让瑞王找到宫外一名大师，算是十分上心了。萧玉没有否认，但也没有和瑞王多言。紫宸宫殿内，凤九言一身宫装，厚重繁琐，他的宽袖里藏着许多东西。正当他想要开口时，眼前忽然出现一个锦盒，只见里面放着一只簪子，凤凰的式样，金和玉相辅相成。可就在萧玉靠近的瞬间，凤九言倏然后退。他很清楚，在南齐，男子送女子发簪，寓意着想要与她结发为夫妻。他已经接受过另一个男人的发簪，不能再接受眼前这一只。不喜欢吗？臣妾不配得此物，有一事，臣妾想……你是朕的妻子，有何不配？皇后，朕只说一次，带上它，你永远都是朕的皇后。那晚，应是朕吓着你了。明知他有过一段悲惨经历，萧玉却急于让他接受自己，并且对他做了过分的事，说了过分的话。萧玉的眼神里有他似曾相识的东西，他曾在很多人眼里看到过，比如阮福玉，这令他的心骤然间一沉。皇帝喜欢他，疯了吗？皇上，您先听我说。不，你先听朕说。朕知道你是谁，朕所中的天水之图是你解的。还记得广寒仙吗？当初朕在那女刺客身上撒的广寒仙，你身上也有。广寒仙是用来追踪之物，一旦沾上，气味3日之内无法散尽，也不会传给别人。凤九言神色微滞，竟然那么早就被识破了吗？你为了救朕，不惜损耗内力，朕身中烈药也是你帮的朕。皇后，你为朕所做的，朕都知道。我救你，是因为您立国之君的身份，可您难道就没有疑心过，一个养尊深闺的女子，怎么会武吗？朕命人查过，甚至也怀疑你并非凤微强。中秋宴那晚，朕安排你与父亲滴血验亲，证实了你们是亲生父女。你身上有诸多秘密，朕并不十分在意。朕只想要一个对朕真心、能治理好后宫的皇后。凤微强，朕对你还算满意，所以朕愿意接受你做朕的妻子。他后退了2步，提起那厚重的裙摆，跪下了。萧玉不明所以地审视着，有种难以掌控的不祥感。你这是做甚？启禀皇上，我不是凤微强。你说什么？凤家有2女，视为双生，微强是我的妹妹，我是姐姐凤九言。众所周知，世家将双生视为不祥，留一弃一，所以眼前这个凤九言就是被丢弃的那个吗？如果他不是凤微强，便能解释为何他有一身好武艺。哼，好一个李代桃僵！真正的凤微强，他在何处？为何嫁进宫来的会是你？凤九言半真半假的解释。微强婚前遭人谋害，被山匪掳劫，他回来后始终只字不提，
那时爹娘并不知道他究竟遭遇什么，我回来看他，他才告诉了我一切真相，指认了灵燕儿后，在我面前自枪而亡。后来我便瞒着爹娘，假扮成危强，嫁进宫里，为危强报仇。你是说，你替嫁一事，凤家并不知情？是，没人知道，他们没有胆子欺君。萧玉怒然上前，捏住他下巴一抬。没胆子？你父亲都敢调换命书，这就没胆子？皇后，你即便想要包庇，也该寻个可信的借口。他真是满口谎言，叫萧玉恨之欲其死。要知道，萧玉送他凤凰簪，便是决心接受她成为自己的妻子，不会动摇他的凤位。他倒好，给萧玉这样大一个惊喜，萧玉如何能不生气？回皇上，我替嫁一事，凤家确实不知。紧接着，萧玉松开了他的下巴，凌厉的一个转身，背对着他。这样的大事，凤家如何能完全不知情？你是当朕好骗，还是笃定朕会放过你？可你不该在今夜，在这个时候与朕说明此事，你把一切都毁了。毁了那凤凰簪，毁了他难得的信任和心意。他以为在这尔虞我诈的后宫，皇后会是个例外。皇上，闭嘴！朕现在不想听你说话。萧玉怒上心头，转身怒斥，但对上他那双平静的眼眸，萧玉不可避免地回忆起他们过往的点滴。凤九妍为了救他，给他解毒，身受重伤。凤九妍抱着他说想要做他的妻，这些都是真实发生的事。皇后她并非居心不良之人。所以密咬修复疤痕之类的事也是假的吗？凤九妍点头。其实仔细想来，替嫁一事她也是被逼无奈。或许就是因为这样，她不敢与自己行夫妻之事，不肯打开心门，认为她不配做这个皇后。她其实完全可以隐瞒真相，但她还是向自己坦白了，这何尝不是一种投诚？事实上，比起她一直欺骗自己，宁可她说实话。思及此，萧玉的愤怒消散了许多。冷静下来后，他此刻甚至有一丝庆幸，即便他不介意凤九妍非清白之身，可若是有的选，哪个男人不希望自己的妻子冰清玉洁呢？萧玉就这么说服了自己，而后语气和缓下来。你与凤微强是双生姐妹，当初先皇赐婚是因凤家女的命数，你与凤微强谁嫁不是嫁？替嫁一事，朕不予追责。恍惚间，萧玉已经上前拖着他胳膊，亲自扶他起身。既大仇已报，你便继续代做这个皇后。皇上，谋害微强的不止灵燕儿，我已查出罪魁。是谁？孟乔木。怎会是他？你有何证据？孟乔木乃我南齐第一女将，忠心为国，战功无数，诬陷忠臣良将，比你替嫁欺君更可恶。皇上，并非诬陷，我有证据。其一便是灵燕儿，她能作证。灵燕儿如何能作证？她早已于流放途中失踪，至今下落不明，生死未卜。灵燕儿没死，她被我囚禁了。皇后！萧玉才压下的愠怒顿时又起。好一个先斩后奏，你怎么敢的？灵燕儿亲口承认，之所以会对微强下手，是因为她收到了一个神秘人的来信。那神秘人用他的罪证做威胁，信我拿到了。他交给萧玉。几个月前，静妃也收到过神秘人的来信，正是那封信向他透露了我父亲收买龙华寺僧人调换命书一事。之后我与静妃联手，在除夕夜，那神秘人再次潜入芳菲殿送告密信时，我当场抓住了他。那人正是乔墨。乔墨给静妃的信也在我这里，您只要对比就能发现，这封信和您手里那2封字迹一致，这足以证明乔墨就是谋害微强的幕后真凶。您若觉得仅凭几封信不足信，可照灵燕儿、静妃他们能够证明。即便证据确凿，孟乔墨他有何理由迫害凤微强？皇上，乔墨不止害了微强，他还害死了龙虎军上下324人。彼时龙虎军是他的心腹队伍，他如何会害他们？皇后，你居心何在？皇上，我查到2战梁国时，乔墨为了立功陷害同袍，他出卖了龙虎军，背后放冷箭，才使得他们全军覆没。这是证据，从他们的尸体上发现的毒针，这是从西女国使臣身上取出的毒针。那日乔墨与他比试时，便是用了这毒针。张太医可以作证，这毒针是我托他取的。2种银针质地一样，且用的同一种毒，足以证明乔墨的所作所为。朕还是那句话，孟乔墨有何理由做这些事？如果动机上无法说服朕，朕很难相信这些东西不是你伪造出来构陷于他的。关于他谋害微强、害死龙虎军的动机，我知道。我也是孟家人。
我被凤家所弃，收养我的便是孟将军夫妇。萧玉明了，难怪他之前便觉得他对孟乔墨过于关注，原来他们师出同门，也难怪他的武功如此高强。师父是孟渠，那就不奇怪了。归强一事，我起初并未怀疑过乔墨，但后来查出的种种证据都指向他。童年一样，我也想不明白，我与他自小一起长大，亲密无间，他为何要残害我的亲妹妹？后来我从师父口中得知，他之所以同意有人假扮孟行舟，是为了家中老夫人。近年来老夫人的身体每况愈下，师父早有打算，待老夫人仙逝，他便计划让孟行舟战死。而如此一来，假扮孟行舟的人必然要假死。脱离孟少将军这个身份，意味着他一切都要从头开始。凤九言并未扯谎，这本就是他和师父师娘商定的计划。他们不舍得他一辈子困在孟行舟这个躯壳里，但是他模糊地略过谁才是真正的孟少将军。若是让萧玉知道他是个假的，就是在打萧玉这个皇帝的脸。多一事不如少一事。你是说孟乔墨不愿所得的一切归于无有，便想着一步步除掉知晓他身份的人？当初你去北京，莫非也是为了此事？是，因着怀疑龙虎军之死有疑点，我才斗胆恳请您将乔墨调到皇城，便于师傅那边查清此案。否则我这边也是鞭长莫及。所幸师傅在那些尸体身上找到了线索。皇上，这是师傅所写的公文密折，上面清楚记载了经过。此前师傅已将尸体秘密送来皇城，供您查验。你替驾一事，孟渠可知？师傅他知道。这些事朕会一一查明。你先回永和宫。殿内发出轰的一声巨响，屏风就这么裂开了。陈吉，陈吉立马现身。属下在，查孟乔墨，另外派人去趟孟家。半夜有人潜入永和宫，凤九言睡得浅，那身影进入内殿时，他倏然睁眼，手下意识地摸出枕下的匕首。他走进帐内，坐在了凤九言床上。是萧玉，他来做甚？朕辗转难眠，你倒是睡得挺好。既然醒了，就起来。都是习武之人，他醒没醒，萧玉清楚得很。无需多礼。说话间，他顺势将凤九言的手抓起，紧接着往他手里塞了什么。凤九言感受了一下，好像是一支发簪。往后这皇后的位置还是你的，勿要胡思乱想。朕已让人去调查孟乔墨，如果你的那些证据属实，朕会按律处置他。只是凤微强以及你替驾一事，不可闹大。凤九言听得认真，便忽略了手里那只簪子。其实只要萧玉这个做皇帝的心如明镜，单就谋害龙虎军这一项罪名，就足以惩治乔墨。谢过皇上，是我隐瞒身份在先，您不治罪于我，也是皇恩浩荡。如此，你便满意了，是吗？是。他回答得快，只要萧玉按律处置，他确实没什么别的要求。他所求的结果，就是在法律上抹杀掉乔墨。思忖间，萧玉冷不防上了他的榻。皇上，朕乏了，睡吧。他颇为自然地掀开被角，往凤九言榻上一躺，好似这里本就是他的寝宫，他的床。皇上，您别吵。他还嫌自己吵，凤九言越发无语了。他着实不习惯与萧玉同床共枕。后半夜，他几乎没合眼。卯时上朝，天还没亮，萧玉便起了。刘世良将龙袍拿进来，准备伺候皇上更衣，却听帐内的男人道：“退下。”凤九言眼下有淡淡的乌青，被萧玉无情唤起。更衣。他头一回做这种事，只想着惩治乔墨在即，不好节外生枝，便顺着他的意了。萧玉还算满意，他低眸看凤九言，眼神极淡，这才像一个为人妻的样子。金屋西斜，御书房内，帝王还在忙于政务。皇上，属下已亲自勘察过那些尸体，也找了仵作验尸，证明他们确实在死前中了毒针。那毒针不致命，但能叫人迅速的陷入昏迷。哼，难怪会全军覆没。永和宫入夜后，皇帝又来了。林燕儿在何处？皇上，您要见他。首先，朕判他流放，你将人掳走，便是违背朕的旨意。其次，他是重要人证，朕自然要求证一番。臣妾会安排您与他相见。朕何时说过要亲自去见他？让臣妾去一趟即可。是。你那贴身婢女探亲已久，也该回来了。臣妾不知莲霜近况如何，便无法确定其归期。将他支走，是怕替驾一事连累他吗？他猜对了一半。凤九言顺势而为，轻轻点头。是，但也恰逢他父亲病重，所以朕不喜欢女子心眼太多，下不为例。晚膳吃了吗？吃过了。朕今夜留宿。
皇上，臣妾身子不便，癸水，臣妾癸水之。凤九言眼眸清冷，毫无说谎的痕迹。乔木不日就要被治罪，他不想多生事端，惹恼萧玉，可也不想做他不愿做的事，因此他造假了。无妨，永和宫的床榻深得朕心，仅此而已。这一夜倒也相安无事。或许皇帝真的只是喜欢他这床榻。第二日天还未亮，朕不会保证同在一张床上还能做个心怀不乱的君子。至多7日，朕向来没什么耐心。萧玉虽不至于检查他是否真的来癸水，却能看出他对自己的抗拒。他既是自己的皇后，就该尽皇后的本分。是。凌燕儿一直被关在密室内，里面格外阴暗，她无法向任何人求救。吴白会定期给她送些吃食。今日石门一打开，她却看到了陈吉。陈吉，救我！曾经风华万千、受尽宠爱的皇贵妃，如今骨瘦如柴，头发凌乱的像个乞丐。我奉皇上之命前来调查凤家小姐被害一案，有几个问题，请你如实回答。2个时辰后，陈吉回宫复命。皇上，凌燕儿所言与皇后娘娘所说的一致。将静妃召回来问话。是。皇上，凌燕儿那边无需做什么吗？即便凤微墙一案主谋另有其人，凌燕儿也难辞其咎。皇后囚禁凌燕儿折磨，是为了给凤微墙报仇。她若直接把人救了，皇后必然生怨。但是凌燕儿毕竟对她有恩。再过几日。不一会儿，静妃来了。她已经好些日子没见过皇上。自从那次她说想求一个孩子后，皇上便冷落她至今。皇上，臣妾终日反省，那晚是臣妾。除夕夜那晚，你与皇后有何密谋？萧雨没有耐心听他说废话，开门见山的问。静妃温婉的脸上浮过一丝讶然，皇上怎么会知道的？他不敢隐瞒，省去了父亲卖官一事，将事情的经过和盘托出。但到最后，皇后娘娘也没有找到那神秘人。皇上恕罪，臣妾不该轻信他人所言，险些因为调换命书一事害了皇后娘娘。萧玉并未深究，他眼下更在乎的是凌燕儿和静妃的证词都能证明，在孟乔墨一事上，皇后所言为真。那么接下去就该问罪了。但孟乔墨是南齐的大功臣，如何处置是个难题。为着此事，萧玉召瑞王商议。瑞王得知事情经过后，大失所望。他竟是这样的人吗？唉，按律，孟乔墨当斩，但就此损失一员大将，只怕是仇者快。萧玉又何尝不是如此想？直到日落黄昏，他也没拿定主意。永和宫圣驾来此用膳。皇上，乔墨一案进展如何了？萧玉谎称还在查证中，以免他多心。随后他扯开话题，与凤九言商量起凌燕儿的事，说是商量，其实是命令。过2日让你的人把凌燕儿放了。您认为凌燕儿无辜吗？怎么，滥用私刑就是对的吗？请恕我直言，若非我滥用私刑，凌燕儿早已被您的人安排到别城安居。您判她流放，暗地里为她留了极好的退路。为了报仇，我只能将她劫走。不过您放心，待您处置了乔墨，不只会放过他，还可以将他接回皇宫。他们不是吃醋说气话？阴阳怪气的做甚，他的去处朕自会安排。您误会了，是我答应过他，只要真相水落石出，就会为他安排一个新身份，把他送回您身边。你答应他什么？凤九言居然真想把凌燕儿接回宫？有他这样大度的女人吗？还是说他压根儿不在乎萧玉宠爱谁？凤九言不免困惑。囚禁着凌燕儿，他不高兴；自己要把凌燕儿还给他，他还是不高兴。记住，别做多余的事。是。是夜，萧玉宿在永和宫。凤九言以为今夜也会相安无事，但烛火灭尽后，一只手伸向他。你这么远做甚？很怕朕？臣妾身带癸水，怕脏了您的身子。朕不在意这个。萧玉又将他搂紧了些。凤九言僵硬着一动不动，只想着等萧玉睡着了，他再移出去。烛火枪制成了，明日踏入石油，朕带你去看看。是，多谢皇上。第2天，宫中无朝会，萧玉正要携凤九言去金器间。皇上，我有事启奏。萧玉这会儿瞧见孟乔墨，想到的便是那死去的龙虎军将士。有何事？此事与皇后有关。皇上，你身边的这个皇后，并非真正的凤微墙。你是听何人胡言？皇上，我并非听信谗言之人，这件事儿是我查出来的。当初凤家夫人诞下了双生女，这个女人她是被凤家丢弃的，早已不是凤家人了。
她根本没有资格做这皇后。凤九言坐在萧玉旁边，神色如常。他猜到长公主不会无缘无故的怀疑他的身世，想来是乔默暗中挑拨。但是乔默应该也想不到，他早在几天前就向萧玉坦白了替嫁一事。皇上，这件事听起来很荒唐，但确有其事。臣听长公主说完后，也是格外震惊。萧玉面露愠色，在长公主和乔默看来，他是因为知道了替嫁一事。事实上，他怀疑长公主调查皇后的身世少不得乔默的手笔。毕竟乔默与皇后一起长大，知晓她的秘密。而长公主和自己一样，根本不晓得凤家双生女的真相，又如何会突发奇想的去查呢？孟乔默这个人与他印象中那位少年将军相去甚远，他太卑劣，没有武将的大局风范。即便是双生，又如何确定皇后并非凤微强？凤微强不会水，她13岁那年不慎落水，险些溺死。自那以后，她便更加不敢靠近池塘。但静妃落水那日，皇后竟敢下水救人，看着就是擅长浮水的。由此证明，她一定不是凤微强。皇上，欺君重罪，定要查清才行。萧玉眼中的冷意越发浓重。皇后固然欺君，但她孟乔默就没有吗？她哪来的胆子教唆长公主？此人是万万留不得了。皇上，那产婆已至皇城，现在就可召她入宫，顺道也将凤家人一并带来，好好审问。我就不信，严刑之下，他们还敢隐瞒。还有皇后，也当一同送进刑者司。乔默冷冷地望着凤九言，都这个时候了，师姐还能坐得住吗？皇后娘娘，臣带兵攻打梁国时，您曾为将士祈福3月，为此臣敬您。替嫁一事若是属实，请您向皇上坦诚，哪怕是真的，臣与将士们也会为您求情。孟少将军的人情，本宫受不起。皇上，皇室威严不容干犯，欺君乃是重罪，您不该心慈手软，应当当机立断。来人，将皇后！长公主习惯呼风唤雨，险些越过萧玉的皇权，好在她立马停住，等着萧玉发话。萧玉也确实紧接着发话了：来人，将孟乔默抓了。乔默惊愕又默然，同时长公主也是一惊。皇上，抓错了，该抓的是皇后。孟乔默，你可知罪？皇上，臣不知所犯何罪。皇上，好端端的，你为什么抓孟乔默？替嫁一事不可说给旁人听，但长公主是自家人，为防她继续被孟乔默所骗，萧玉毫不避讳地说：朕早已知晓皇后替嫁之事，皇姐不想知道真正的凤微强去了哪儿吗？那你该问问孟乔默。这是怎么回事？我之所以被逼的替嫁，皆因妹妹微强是被孟乔默所害。皇上，臣自幼在孟家长大，与凤家、凤微强根本就不相识，臣没有理由做这种事情。他这番话不止在为自己辩解，更像是在威胁凤九言。凤微强的事牵扯甚多，师姐就不怕他破釜沉舟，将所有的事情揭露出来，让凤家和孟家全族为他陪葬吗？不止我妹妹微强，还有那龙虎军324人，都是为你所害，铁证如山。孟乔默，你可认罪？皇后娘娘，您在说什么？皇上，皇后说的没错，这2件事已是证据确凿。臣斗胆，敢问皇上有何证据？臣一心为国，错了吗？龙虎军是臣的心腹部队，他们被良人所屠，臣心悲痛不已，臣不能受此冤枉。他不见棺材不掉泪，但当臣即将证据一一展示后，他的脸色由白转青。他猛然看向凤九言，皇姐身在皇城，如何能将手伸到北境？难道是师父师娘？乔默顿觉一阵凉意从头到脚贯穿，他失望又愤恨，他们竟然联起手来算计他。长公主看到这些罪证后大为震惊，她不敢相信孟乔默居然会是这种人，尤其是谋害龙虎军这件事。谁不知道北大营的孟少将军爱民如子，对待手底下的将士更是极为呵护。为了救下战俘，孟少将军可以连命都不要。这样的人怎会对同袍下手？还是那样阴毒的手段？皇上，即便如此，孟乔默也罪不至死啊！他为南齐出生入死，立下无数功劳，他还救过我的命。啊，对了，免死金牌，皇上，您赏赐给孟乔默一块免死金牌的。皇上，臣罪该万死。龙虎军一事，臣是为了诱敌深入，哪怕此计成功，拿下了梁国，可臣每日活在痛苦悔恨之中。但是，即便再给臣一次机会，臣同样会选择弃车保帅，以小博大。必要时，臣连自己都可以牺牲。皇帝有没有被说服未可知，但长公主肯定是信了。没有谁是应该被牺牲的。此外，皇姐你该多读兵法就会知道，龙虎军的牺牲是否真的能够诱敌深入。更何况，即便龙虎军一事说得通，还有凤微强一案。
孟乔木，错便是错了，你一再狡辩，只会让朕更加觉得你该死。将孟乔木押入天牢，终身服苦役。杀人不过头点地，对付乔木这等野心勃勃的人，没有什么比失去自由、永远不见天日的处罚更可怕。而且天牢那种地方，男女混杂，不乏穷凶极恶之辈，她一个女子会遭受难以想象的折磨。你且放心，有朕在，没有人能够动摇你的皇后之位。君子一诺，尚且驷马难追，何况是帝王一诺？这无疑是极大的安慰。可对于凤九妍来说，反而是无形的压力。乔默受到该有的惩治，他没理由继续待在这皇宫，接下去便是思索如何离开。皇上，即使臣妾并非安分守己之人，臣妾也会肖想帝王的宠爱，应该废了臣妾，否则臣妾会变成下一个林燕儿。他本想让萧玉知难而退，不要对他抱有期待，哪知男人蓦地一笑，好似讥讽，又好似乐于看到他犯蠢。朕知道。他终于承认自己的心思了。刹那间，压在萧玉心里的一块石头挪开了。从前他始终弄不明白皇后对他存的什么心，他时而对自己冷淡抗拒，时而又对自己以命相护，热情似火。现在萧玉明白了，他只是一面守着皇后的体面，不能与寻常妃嫔一般争宠，一面又控制不住自己的心。耽误这么久，该去军旗间了。皇上，我想与乔默说几句话。天牢内，乔默直接被关押，没有公审辩解的机会。原本威风凛凛的将军官服被扒下，换上了灰白的囚服。师姐，你真是一点旧情都不念呢。看到我如今这下场，你就痛快了吗？你到底用了什么法子？皇上居然不计较你欺君之罪。哦，我知道了，你一定是在床榻上极尽谄媚之姿，把皇上伺候得很舒服吧？乔默，安安分分的待在这儿，余生好好反省。没有拆穿你假冒孟少将军，是我给你留的最后一丝生机，好好珍惜，别再妄想其他的，否则，便是这最后一点生机，我都会亲手掐灭。你明明想杀我，却又不能杀我，你现在肯定恨得牙痒痒，纠结的要命吧？乔默，你如今这样的下场，我很满意。可到了晚上，乔默才晓得这天牢多可怕。混杂的犯人，暴力的狱卒，隔三差五的武斗，这里是炼狱一样的存在。就在帝后参观完烛火枪试用的第2天，北燕使臣冷不防地来到南齐入宫觐见。齐皇，不知外臣有没有这个荣幸，得以参观贵国新制的烛火枪？若只是寻常参观也就罢了，这使臣乃北燕排名第3的铸造师熊岩。这熊岩是出了名的老军演，任何武器只要观其外观，就能复刻出图纸，将其制造出来。但南齐无法拒绝他国参观，何况还是比南齐国力更为强盛的北燕。哼，使臣的耳目倒是格外明亮。谁不知道当初东魏国制出火龙就被强大的北燕盯上，同样是以参观为借口，可怜的东魏国匆匆制出一架火龙，不足以抵挡北燕的千军万马，就这么被北燕吞灭，亡了国。次日一早，乔默就被暂时提出天牢。皇上，我们无法公然拒绝北燕使臣，但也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们偷学窃取。两全其美的法子就是再加紧改良一批烛火枪，令人看不出内在玄机。孟乔默，此事你可有把握？回皇上，罪臣有把握，不过罪臣想要转至其他大牢，求皇上开恩。好，朕皇上，皇后娘娘求见。凤九妍听闻乔默被提出天牢，便猜到是怎么一回事。你有几成把握？罪臣会竭尽全力。此事关乎两国邦交，南齐是否会被北燕扼住命脉，容不得一丝侥幸。你若是要做，便要有10成的把握。我再问你，你到底行不行？许是他语气太重，乔默不由得汗流浃背。朕要的是万无一失，否则你便是罪加1等。皇上，臣妾也愿出一份力。皇后，此事与你无关。皇后方才说什么？出力？你能出什么力？皇上，请给臣妾3日。若是不成，臣妾可以不做这个皇后。好，皇上就让他试试。这可是皇后自个儿说的。萧玉目光甚冷，都住口！随后他屏退了其他人，独留下凤九妍。为何插手此事，还用皇后之位做赌注？谁给你的胆子？朕知道你不想给孟乔默翻身的机会，但也不该通过自损来御敌。马上回永和宫去。这是胡闹！凤九妍欲言又止。晚间，永和宫内，萧玉与凤九妍一起用膳。
孟乔墨罪行累累，即便他这次立下大功，朕也不会赦免他。皇姐有句话说得不错，多个人多分利。朕让孟乔墨在牢中绘图，若是能成，便是能解眼下的燃眉之急。朕知道你恨他，但此事牵涉甚广，你大度些，莫要再纠缠不清，坏了大事。臣妾知道。以后也别再说什么废后的事，朕不爱听。凤九言淡淡的称是，心中毫无波澜。他不在意萧玉是否爱听，现在当务之急的确是解决那烛火枪一事，不能让北燕白白偷学了去。次日，太皇太后召皇后前来。皇上宠幸你也有些日子了，怎的还没动静？皇后，你是正妻，该有正妻的样子。哀家不知你母亲怎么教的你，但在宫里万不可学外头那些正妻独占夫君，搓磨妾室。皇上有多少日子没去过其他妃嫔那儿了？你得有数。是，臣妾谨记。但他心里想的都是那烛火枪的事。太皇太后很快瞧出他的心不在焉。哀家教你如何处事，你是左耳进右耳出，回去抄10遍佛经，好好静静心，免得成日里不安分。是。皇后被罚一事，萧玉也听说了。当天晚上，他来到永和宫，就看到皇后坐在案桌边认真书写。皇祖母对小辈向来苛责，但也绝非不讲理的人。你做了什么，惹得他老人家动怒了？不必抄了，剩下的朕去同皇祖母说，给你免了。臣妾能抄完。朕说不用抄，就无需再抄。有那功夫，不如早些安置。长者命，不可违。朕若是没记错，今日是第7日。还未等他回答什么，萧玉就将他打横抱了起来。床榻上空间逼仄，凤九言无处可退。萧玉握着他的腰，将他困在方寸间。躲什么？凤九言的眼神古紧无波，双拳紧握。萧玉发了狠，蓦地低头攫住他的唇瓣，不给他喘息的余地。不多时，萧玉的呼吸变得粗粝，大掌移到他身前，只轻轻一扯，妖风散开。给朕生个皇子。这话并非在与他商量，而是强硬的命令。皇上，我不愿侍寝。他这话如同平地一声雷，令萧玉骤然一顿。你说什么？他的眼神里掺杂着愠怒、不解，一切都已尘埃落定。凤九言还有什么不满意的？他甚至都不追究他的欺君之罪。凤九言正视着他，脸上毫无任何情动，如皎月似雪松。您若是想要皇子，会有许多人愿意为您生。朕就要你生。话落，他毫不怜香惜玉地扯开他衣襟，低头啃咬。2盏茶后，男人突然起身，扯过那被子罩在凤九言身上。他站在床边，居高临下地看着他，眼神复杂，既有恨不得掐死他的利益，又有不忍，终究是没法强迫。真是无趣之极。说完，他带着一股子厌气拂袖而去。他走后，凤九言坐起身，他很意外，萧玉到最后那一步还是停下了。他分明感觉到彼时萧玉已是箭在弦上。紫晨宫，萧玉浸泡在冷水中，冷峻的脸上杀气腾腾，长得厉害。该死的女人，她就不该放过凤九言，委屈自己。慈宁宫，太后，皇上今夜又去的永和宫，皇后娘娘可真得宠啊！嗨，这有什么呀？皇上即便是素在永和宫，也并未宠幸皇后。是，长公主这2天为着孟乔墨的事没少奔波，太后这件事怕是不好沾染呐。太后无奈叹息，谁能想到那孟乔墨居然是这种人？龙虎军300多人皆死于他手，震惊朝野。其儿还是认为他是无辜的，想把人救出来。知人知面不知心，传哀家的口谕，天牢重地，长公主不可再踏足。是，太后。次日，凤九言去万寿宫请安，将昨晚抄好的佛经交给太皇太后。他前脚刚到，萧玉后脚也来了。行了，哀家没什么好说的。皇后，既然皇上愿意宠着你，你就别辜负圣意，争气些，早点给皇家添位皇子。皇帝，静妃那边你也好些日子没去了，婵儿最近不知怎的身体虚得很，许是那日落水的遗症，你带哀家瞧瞧。朕会为静妃指派太医。你知道哀家不是这个意思。皇祖母，皇后怀上子嗣前，朕不会宠幸其他妃嫔。你！太皇太后怒意横生，这说的什么话？
凤九言抬眼看向萧玉，目光中掠过一抹异色。紧接着，太皇太后就把气撒到了凤九言身上。瞧瞧，你把皇上迷惑成什么样了！情绪一激动，他抄起手边的茶盏，朝着凤九言丢去。萧玉往前一站，抬手挡下了茶盏。他眼神冷厉，没有一丝退让，将凤九言护在身后，一力担责。皇祖母莫要为难他，是朕决意如此。皇后昨晚那般忤逆他，他都没舍得动手，皇祖母就更不行了。太皇太后见他如此护妻，差点喘不过气。走，你们都走。御书房内，刘世良将烫伤药取来，放在了桌上。萧玉坐在那儿，手放在桌边。凤九言位于他对面，先将他的袖子挽起，露出被烫伤的全部位置。他在军营里时常上药，动作非常娴熟。好了，这么快吗？见他这就要起身，萧玉看向桌上堆积的奏折，把奏折拿过来，朕来说，你来写。皇上，后宫不得干政。都是些废话折子，无甚关系。比如某地方官在折子上写道：皇上，江城的荣华开朗甚美，这都是皇上您勤勉治国的福报。微臣做了一朵干花献上，聊表江城百姓对您的敬意。折子末页就贴着一枝干花。你就写干花不错，但下次别送了。虽是废话，反倒说明地方上没有动乱，挺好。凤九言深表认同，国泰民安，人人向往之。皇后，你写错字了。是。行了，别改了，将错就错，换个意思。是。皇上，娘娘是否要传午膳了？他甫一抬头，帝王的视线蓦地冷下来，仿佛一把刀子刺向他。皇上，臣妾也该回永和宫了。完了，刘世良好像做错事了。午后，陈吉来禀：皇上，派去商城孟家的人已归，皇后娘娘所言并无欺瞒，他的确是自幼被养在孟家，而今孟家的人都以为他已死，想必是孟渠为了替嫁一事骗了所有人，并且孟老夫人确实病得厉害，将不久于人世。萧玉脸色淡漠，这些和皇后所说的都对得上。殊不知凤九言早已去信给师娘，让她打点过。另一边，凤夫人也来了宫中。我几次求见你都不肯见，娘娘到底出什么事了？你怎么突然让吴白传话，叫我们假装不知道你替嫁的事？你父亲说你定是打算有所行动，要和那孟乔墨争夺，他都急得病倒了。已经没事了，长公主在暗中调查替嫁一事，我怕你们露出马脚，特让吴白提醒。原来是这样。唉，你父亲也是，净胡思乱想。还有，我听说那孟乔墨被治罪了，他不会供出你吧？放心，他不会。随后他站起身，郑重地行跪拜大礼。哎呀，娘娘，快起来！你这是做什么？身体发肤受之父母，我想要感谢你。烛火枪改制的图纸他快画好了，这意味着他在皇城没有其他牵绊，是时候离开了。凤夫人到底是他的亲生母亲，这一拜应当的。当下凤夫人并未察觉出他的异样，母女二人说了会儿话，凤夫人着急回府。凤夫人，皇上请您过去问话。凤夫人头一回单独面圣。不必拘束，朕只是想问，皇后出生后就被送去孟家，她的事你们知道多少？皇上，不知是谁在您面前胡言，皇后一直都养在凤家，和孟家没有任何干系。萧玉眼神肃穆，看凤夫人这反应也问不出什么了，再追问下去只怕这人要吓晕过去。送凤夫人出宫。遵命。木四合，永和宫，萧玉正在与凤九言对弈，棋盘上的黑白交锋，酣畅淋漓。林燕儿放了吗？他只想入宫，不愿离开。您当真不愿再见他吗？当真？那便有些麻烦了。林燕儿无论如何都想见您。让她死心。她是您的女人，只会听您的话。林燕儿的事让陈吉去安排，你无需再管。是。他望向案桌，书册下压着的就是他画完的兵器图。皇上，我有一事。皇上，孟乔墨越狱了，是飞鹰军劫的狱。凤九言瞳孔微震。飞鹰军？他们不是在北大营吗？何时来的皇城？还有，他们怎会干出劫狱这样的蠢事？哼，飞鹰军，孟乔墨培养的一批亲戚，是比龙虎军还要忠心的死士。既然不能为朕所用，那就都杀了。凤九言心神一震，他比谁都清楚，飞鹰军是被乔墨利用了。今日这盘棋暂且到此为止。话落，他凛然起身。皇上，等朕回来，很快。凤九言眼睁睁看着他离开，拳头不由得握紧了。
龙虎军已覆灭，他不能再让飞鹰军出事。此时，天牢的空地上，乔木被飞鹰军们护在当中，靠着他们拼杀出一条血路，从地牢逃到此地，突破了3道防守。他紧握着手里的飞鹰令，当初他被调到皇城任职，令牌都上交给了师傅孟渠，唯独这块飞鹰令，他早早复刻了一块。是以上交的那块飞鹰令是假的。少将军，快！乔默眼中只有那扇门，只有他一个人的死活。放下伤员，立刻随我一起冲出去！你们还在磨蹭什么？快走啊！就是死也要把我先送出去！突然，3支利箭齐发，射入他脚前的地。违抗者，格杀勿论。皇上！长公主不知从何处跑了出来，用剑抵着自己的脖子。皇上，放了王少将军吧，他是南齐的功臣呀！萧玉看到他，瞳孔猝然一缩，陈吉立马制止弓箭手，乔默心一横，加快速度朝着大门而去。狱中，一个人进来，是乔默，但是他的姿态很奇怪，他倒退着，眼睛直勾勾目视前方，仿佛见到什么骇人的东西。众人都看了过去，疑惑不解。随着乔默一步步退回，他们才逐渐看清，原来是一支红缨长枪抵在他前胸，逼着他在后退。但那手持长枪的人也进入他们的视线。那人戴着一张面具，像极了曾经的孟少将军。飞鹰军们都茫然了，其他人更是如此。随着那人的前进，乔默只能后退。让开！凤九岩手一松，那长枪便从他手中掉落。乔默很诧异，师姐不可能就这么放过他，那就是旋战。乔默眼一眯，旋即箭步冲上，拳头挥了过去。凤九岩单手接下那一拳，握住了乔默的手，随后他一个用力，乔默的胳膊瞬间脱臼。他反应甚快，马上自己正骨，随后拿起地上的不知是谁掉落的剑。有了武器，他的进攻更为灵，两人就这么打了起来。其他人都没有插手，长公主被吸引了注意，全然没注意到有人靠近。下一瞬，那人从后而来，抓住他拿剑的手，随后轻松地把剑给卸了。陈吉将他反手一扣，把他扭送到墙楼上。萧玉盯着下面的俩人，他们打得难舍难分，几乎不分高下。但很明显，乔默全力以赴，另一个人顶多使出了7成。乔默倒在地上，泥水沾了他一身。长公主见此大惊，她冲着萧玉道：“皇上，快救孟乔默呀！”几个回合下来，乔默已经毫无还手之力。刚站起，紧接着凤九岩又是一脚踹在他肩上，令他整个人重心不稳，倒在了地上。他爬起身后，立马拿出飞鹰令，给我杀了他！飞鹰军们互相看了看，都拿不准了，因为那个戴面具的人看起来是那么像孟少将军。上啊！可下一瞬，凤九岩一掌落在他后肩，回神时手里的令牌已经被抢走。还给我！凤九岩一个飞踹，把人踹倒在地，而后又将他拎起来，揪着他衣襟，低声质问：“我是不是警告过你，让你老老实实待在天牢？竟敢把飞鹰军牵扯进来！今夜若非他赶到，飞鹰军也要被害死。”罪臣孟行舟参见吾皇。孟行舟，凤九岩想救飞鹰军，只能以孟行舟的身份解决。我今日出现不为别的，只为揭穿乔默的真面目，请皇上您放过无辜的飞鹰军，他们本是忠良，却被乔默利用。你既是孟行舟，为何隐而不显？回皇上，我早有归隐的打算。一战梁国受伤后，我便要隐退，不成想遇上再战梁国，更没想到乔默会冒用我的身份。为了孟家不受牵连，我只能将错就错。若乔默能做好，且能待我孝顺孟家二老，我亦能成全他。但是他竟害了龙虎军，今日还要牵连更多无辜之人，万般无奈之下，我只得现身。皇上，我认罪！飞鹰军也有罪，他们劫狱并不无辜，而且他们都是孟行舟的心腹死士。他这些话虽恶毒，却正中维军者的下怀。飞鹰军都听着，从今往后，你们的主子只有皇上。下达了最后一个命令后，他当众将那令牌毁了，全部押入大牢，1个月后再放出。是。乔默，从此你不再是孟渠的弟子，你这身武功是师父所教，现在师父要收回。凤九岩拿出一颗药，不要！皇上，我要告发孟家夫妇，我假冒孟行舟一事，他们也是知情者。孟渠纵容弟子假冒，是舍不得军功旁落吗？他并非有意包庇。皇上，我以免死金牌换家父安然。萧玉认出这免死金牌竟是之前给苏焕的那块。既是朕答应的事，这免死金牌可用。孟渠的罪可免，那孟夫人呢？将孟乔默就地处斩。皇上，免死金牌我也有，我有免死金牌的。孟乔默，那免死金牌是你一个假冒者该得的吗？你真是厚颜无耻！
皇上，我有遗物献上。萧玉看过那兵器图后，瞳仁倏然一颤，果真是改良后的精妙绝伦。他确定，照着这图纸打造出的烛火枪，哪怕是熊岩那样的铸造大师，也瞧不出任何门道。事已至此，你为何不揭下面具，让他们看看你是谁呀？我该叫你师姐，还是该敬称一声皇后娘娘？皇上，您还不知道吧？冒充梦行舟的人不止我，还有皇后。一支利箭飞来，几乎刺穿乔墨的胸膛。凤九岩没有逃，如果他想，他逃得掉，但他知道，早晚会有这么一天。萧玉已经走到他面前，萧玉没有说一句话，眼神冷凝地望着他，抬手亲自摘下他的面具。面具下是他熟悉的脸，竟真是他的皇后。四目相对，凤九岩的眼神平静如水，而萧玉掐死他的心都有。后面赶到的长公主呆在原地。怎么会？皇后居然真的是皇后？孟行舟是皇后吗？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萧玉的反应尤为古怪，他忽而略带责备地对凤九岩道：“让你等朕回去，你过来做甚？”凤九岩眉心微拧，他不是应该像长公主一样质问自己，为何孟行舟会变成他吗？萧玉波澜不惊地对着长公主解释：“皇后与孟乔墨师出同门，都是孟渠的弟子。他此次假扮孟行舟，是为了阻止孟乔墨越狱，救下飞鹰军。”长公主半信半疑，萧玉侧头看向凤九岩：“告诉长公主，是不是如此？”“是，我因为双生的缘故，从小就被寄养在孟家。”长公主还有许多疑团没解开，但是萧玉没有给她询问的机会，她握住凤九岩冰冷的手：“回宫。”长公主僵硬地站着，看了看帝后双双离去的背影，又回头看了眼孟乔墨的尸体。今夜发生的事儿，真是荒诞至极。回宫的马车内，萧玉一言不发。凤九岩不想再继续骗下去，主动开口：“皇上，闭嘴！”萧玉强势打断他的话，并投来一个凛冽的眼神：“什么都别说，朕现在不想听你说话。”“皇上，我……”“皇后，你最好想清楚了再说。替甲一事是朕最大的让步。如果再有比替甲更严重的，他不会饶了凤九岩。”凤九岩眼神决绝：“我不愿再欺瞒。”萧玉蓦地把人拽到怀里，以吻封唇。他狠狠地吻着凤九岩，好似要把人吞进腹中。马车驶入皇宫，畅通无阻。到了紫城宫外，直接把人扛到肩上。陈吉微愣了一瞬，犹豫着是该跟上还是退下。殿内，凤九岩几乎是被扔到了床榻上。他看着像是失去理智的帝王，眉心紧蹙。眼见他扯下腰带，凤九岩很难一如既往的冷静。“皇上，闭嘴！”男人的眼眸漆黑深邃，锋利强势。他动作粗鲁的径直用自个儿的腰带绑住他双手，并将另一端系在床头圆柱上。但绑了他的双手后，男人并无下一步动作。“老实待着。”话落，他便起身去了浴房。温热的水令他的心绪越发躁动。此前他在长公主面前为皇后开脱，否认他就是孟行舟，说他是为了飞鹰军假扮孟行舟，其实都是防止事态扩大。事实上到了如此地步，他怎么可能没点数？他只是很难接受这个冲击，不知道该拿皇后如何是好。他十分欣赏孟行舟，那个战功赫赫、威震朝野的少年名将。他熟知孟行舟每次作战，看过其写的兵法诗词，甚至于将他引为知己，想将他培养成自己的肱骨之臣。但后来孟乔墨令他的期望变得一文不值。至于皇后，他从前总觉得皇后太过平静，面无表情的模样像个木头，并且她身上总有种不同于寻常女子的稳重华威，好似身经百战，被磨去这个年龄该有的天真烂漫，显得老气横秋。哪怕后来知晓他武功高强，深藏不露，他也从未将皇后和孟行舟想到一处。而此时寝殿内，凤九岩尝试着挣脱，可不知萧玉打的什么结，越挣扎越紧实，他只能保持着这个姿势。萧玉应该猜到他就是孟行舟，萧玉应该愤怒，甚至于想杀了他，这是人之常情。但是萧玉将他绑在床上，算怎么回事？2盏茶后，凤九岩听到了动静，是沐浴完的萧玉回来了。他不开口，凤九岩也沉默着，免得他又要发怒。帐内异常安静，仿佛开战前的无声对垒，彼此试探，僵持着，就看谁先沉不住气。被男人冷冽的视线盯着，凤九岩哪怕想无视，也难免生出一丝躁意。
他喜欢直来直去的方式。萧玉有什么想问的，问就是。好在萧玉只是将他手上的束缚解开了。朕对你可谓是一忍再忍，这是最后一次，朕给你一个坦白的机会。凤九言沉默着点头，忽然他抬起凤九言下巴，眼神凌锐逼人。最后一次，胆敢有任何隐瞒，罪不容诛。皇上，其实我去写陈罪书，把你犯的错，对朕撒过的谎，原原本本的写下来。他走到外面的案桌边，果断拿起纸笔。半个时辰后，凤九言的陈罪书写好了。凤九言不卑不亢地站着，并未为着自己的罪行惧怕战惊，仿佛已经做好认罪伏诛的准备。萧玉一目三行，这份陈罪书可谓十分齐全。从他替嫁到当初借着祈福，实则远赴北京作战，再到对乔默冒充孟少将军一事知情不报，萧玉知道的、不知道的，统统写了下来。看到他隐瞒自己就是孟少将军的那条罪名后，萧玉的脸色由青转为白。即便有所预料，他仍然感到愕然。他的皇后竟然就是那个年纪轻轻带领北大营立下赫赫战功的年轻少将。朕的皇后真是深藏不露啊！若非今夜乔默越狱牵扯到飞鹰军，你还要隐藏到何时？萧玉此时的心情极其复杂，既为着孟乔默并非真正的孟少将军生出一丝庆幸，又为着受到欺骗而气愤。是我之过错，自是你的过错。识人不清，优柔寡断，才让那孟乔默有了可乘之机。你以为能够亡羊补牢，其实这窟窿早已越撑越大。为何不早日与朕言明？若你早日说清，朕不会封乔默为第一女将，不会封她做什么护城将军。而今你将朕置于何地？身为帝王，真相固然重要，但保全皇室颜面，维持朝野安定更重要。他若是昭告天下孟乔默是假的孟行舟，谁会信？再者，他这个皇帝也成了笑谈。可如果凤九言早日言明，便能及时止损，也不会闹得如今这不可收拾的地步。是觉得朕不会相信你，还是怕朕会治罪于凤孟两家？也难为你提前安排好一切，为孟渠弄来免死金牌，将莲霜送出宫。你若是相信朕，这案情早已了结。在你心中，朕就这么不值得信靠吗？只要他一句话，萧玉就能彻查，他却偏要一个人暗中谋划，到一切尘埃落定，再把烂摊子甩给萧玉。凤九言无话反驳，他确实不够相信萧玉。欺君之罪，假冒身份，在他来看，萧玉必定会一视同仁的处置。他怕师父他们会被牵连，怕莲霜被拉去严刑逼供，所以他非得做好万全的准备，确保没有后顾之忧才会出手。他不会拿真实之人的性命去冒险，去博帝王的宽仁，哪怕到了此时此刻，他也不后悔。朕再问你，孟乔默已死，按你的心意，你是要继续留在宫中，还是离开？如果她只是寻常女子，萧玉还不会有此疑问，但她可是孟行舟，提容敌忾笑前驱，天地苍蓝有志成。这样的女子，怎么甘心被束缚在后宫？说实话，别再骗朕。凤九言向后一退，郑重地向他行了个将士礼，求皇上成全。他让凤九言说实话，他还真说了。他该做的是待在这后宫，做他萧玉的皇后，做回孟行舟。他休想。此时，萧玉心中滋生着名为卑劣的种子，他想折断凤九言的臂膀，令他飞不出这皇宫。哪怕为了朕留下，也不行吗？为了他？意识到他仍然在误会什么，凤九言当即解释：皇上，我对您只有敬重与敬仰。他这话还算委婉，但仍然像一把尖锐的刀子直插在萧玉的心口。可你曾抱着朕说，你想做朕的妻，除夕那晚也对朕投怀送抱。您说的这些，彼时我都是不清醒的。原来没有什么欲擒故纵，没有什么言不由衷，他是真的对自己无情。如此说来，你当初冒着内力尽失的危险，为朕解天水之毒，中秋宴上活出命去为朕挡箭，都是因为你孟少将军本就是忠君之人。是，本就没动过心，没必要撒谎。在他心中，萧玉是他效忠的君主，拿命护他是自己职责所在，仅此而已。萧玉那坤袖中的拳头咯咯作响，手臂上的青筋紧绷着，一瞬不瞬地望着眼前的人。他真想撕碎他，可他又能拿他怎么办？
但是要他就此作罢，也绝无可能。赵将军果然对朕忠心耿耿，你几次三番舍命护驾，朕该如何赏你？皇上，我别无他求，只愿四境安好，一生为国效忠。说白了，他想求自由身，重新投身军营。那是自然，不过做得好有赏，做得不好就该罚了。方才这份陈情书，朕不满意。话落，他大步走到案桌边，拿起笔来，笔走龙蛇。片刻后，他将写好的东西甩在凤九颜面前，上面写的都是他做皇后以来的不称职，怠慢庶务，不敬尊长，无子。凤九颜看了这些后，脑海中浮现4个字：无事生非。臣妾自问，在后宫庶务上并无遗漏，万寿宫与慈宁宫的晨昏定省始终遵守，并无遗漏吗？当初2战2国，你3个月不在宫中，后又趁着随朕微服私访远赴北境，这期间后宫堆积了多少庶务？有些事后能弥补，有些却是过时不候。再说晨昏定省，即便你每日前去请安，你心里可有把太后当作你的婆母，可有把太皇太后当作你的祖母？你甚至不曾唤过他老人家一声皇祖母。听着听着，凤九颜莫名觉得他说的没错。有错，是不是当罚？是。再者，朕今夜处死乔默，却不能将他假冒一事公之于众，以免引起朝野动荡。但另一方面，朝中军营里必然有人对朕不满，这些后事你便要不管不顾吗？朕以为你孟少将军承袭师父孟渠之风，是个有始有终、有责任有担当的。只当是朕看错了你，你隐退也好，离宫也罢，朝中大乱，军中哗变，这些都由朕一人。皇上，孟乔默惹出的祸事，我定会善始善终。做不到的事，就不要轻易承诺。离了宫便是天高海阔，哪个还能寻得到你？那么您想如何？朕给你1年时间处理这些事，接下去1年，你继续待在宫中做朕的皇后。一则为你过去1年里作为皇后的失职做弥补，二则孟乔默闹到如此地步，你瞒而不报，与为虎作伥无异，是以你当承担诸多后果，直至时局稳定。如此，你可有异议？此外，还有凤孟2家的欺君之罪皆可免。孟少将军，你隐藏身份待凤微强替嫁一事，知情者绝不可能只有孟渠一人，一块免死金牌可不够。他精准地拿捏住凤九颜的7寸，游刃有余。皇上，就按您说的，1年为期。萧玉心中某块紧绷的地方倏然松懈，帝王策讲究的便是谋算人心。将朕方才写的添上，再写一份完整的陈罪书。他当初逼着萧玉写过罪己诏，如今也算是一报还一报了。片刻后他写完了，一份是凤九颜的陈罪书，放在了萧玉那儿；一份是萧玉亲手所写的1年契书，被凤九颜收起。你与苏焕的交情很深吗？是。他可知你是女儿身？他并不知道。苏焕已有一红颜知己，乃魑魅仙阮福玉。这话没头没尾，凤九颜一时不知如何回。2战梁皇那次，你为梁皇所伤，为何你身上没有那刀伤？不止那刀伤，他全身肌肤除了胸前有块赤色烈焰形刺青，都光洁得很，根本不像一个领兵打仗的将军。师娘为我将来出嫁做打算，亲手制了屈痕膏，有奇效。现在那刀伤已经没有了，但或许除夕那晚，皇上您没仔细看过，彼时我腹部其实还有淡淡的伤痕。萧玉薄唇紧抿，他岂能说除夕那晚他看到的只有自己留下的吻痕？彼时他是顺着凤九颜的脖子、胸脯、腰腹一路吻咬下来的。眼在上，嘴在下，你且试试，能否看得到？这一下，连带着凤九颜的神色也变得古怪。若是您没有别的要问，我便告退了。契书上言，这1年里你要尽皇后的职责，此后朕这个夫君就不在职责以内吗？皇上，对于我而言，您始终是君主，既言明我继续留在宫中的缘由，且已签订契书，请恕我无法将您当作真正的夫君看待。朕也很难把你当做自己的妻子，孟少将军，不过是为了掩人耳目罢了，逢场作戏，不会吗？是，我明白了，在外人面前，我定会尽本分。1个时辰后再回永和宫。是。他这是为了营造凤九颜承宠的假象。1个时辰后，凤九颜回到永和宫，烛光下，他将那契书平摊在案上，为后1年，未尽皇后之责，
待1年期满，赦免凤孟两家的欺君之罪。他提笔就在那1年的衣上添了几笔，转眼间1年变成了半年。如此，凤九言堵在心里的那口气舒坦了。与此同时，宫外，孟乔墨死后，尸体被送到乱葬岗。好歹是孟少将军，尸体就丢在这儿，不成问题吗？这是皇上的意思，谁敢违抗？可惜了，生前好歹也是威震四方的战神，却落得这么个下场。却不知，他们走后，一名黑衣人从树后走出。那人踏过横七竖八的尸体，走到乔墨的尸体旁，眼中泛着森然冷意。次日一大早，长公主就来了永和宫。当年救下本公主的是你吗？不是。他信不过长公主，不会蠢到直接将真相说出来。长公主显然不信，她的眼神很锋利，和萧逸十分相似。当真不是你，那为何你昨晚出现后，飞鹰军会听你的调遣？为何孟乔墨没有当即指认你是假冒的？我不知。从孟乔墨的反应来看，他没有在你一出现的时候就揭穿你，一定是因为他知道真正的孟少将军还活着，所以他心虚。如果你不是孟少将军，那真正的孟少将军他在哪儿？皇上驾到！谈话骤然被打断，自以为离真相只有一步之遥的长公主，此时莫名生出一股气馁。你来此作甚？她没忘记昨晚她为了孟乔墨以死威胁自己，简直愚不可及。我有些话想要单独同皇后说，还没说完，皇上你就来了。怎么，朕要退出去，让你们继续吗？长公主对着凤九言行了个微礼，态度比之前和善许多。皇后娘娘，我就先告退了。长公主走后，他不是等闲之辈，日后必定还会来试探你。若是应付不过来，便让他来问朕。是。孟乔墨的死讯已然传开，关于朕诛杀忠臣良将的传言甚嚣尘上。今日这朝会可谓群情激愤，尤其是那些武将，只怕再过些时日，北大营那边得悉后也要生事。北大营有孟渠将军在，乱不了。何况张启阳近来屡立战功，大有取代孟少将军威望的势头。将士们中间，诸多人对孟少将军是女子一事不满不服。再者，乔墨谋害龙虎军的事传到北大营后，他们越发愤慨。因而我认为，如今的北大营不会因为乔墨的死生乱。看来北大营那边你也早有安排。张启阳也是你的一步棋吗？凤九言没有否认，他补充道：更重要的是，那是他的志向所在。龙虎军出事后，他们的家眷都得到了一笔抚恤银。张成清贫，我曾派人给张家孤儿寡母额外送了些银两，虽不能让他们大富大贵，却也足够他们安身，下半辈子衣食无忧。但这母子二人十分刚烈，拒收了银两。后来秦氏被诊出身患绝症，再多的银子也治不好。他唯一所愿，便是将张启阳送到军营。他们母子二人放弃安定的生活，不畏艰难的来到皇城拜师。正因为他们有如此大志，我才愿意出手相助。张启阳他本身就值得。与其说张启阳是他手中的一步棋，倒不如说他们互相成全。萧玉听完，对张启阳多了几分好印象。如此胸怀大志的少年，该好生栽培。他的师傅是苏焕，但是献玄鹰石那次，他说过，他自小崇拜的人是你孟少将军，原本也是要拜你为师。扶持张启阳算是你的私心，但让苏焕带你收徒，你就这么信任他？凤九言认为，他唯恐江湖势力渗透进军营。苏焕如今办隐士，不会将手伸到军营中。世事难料，人心难测，你太容易相信他人。孟乔墨这个前车之鉴还不够吗？您说的是。朕低估了林燕儿，她见不到朕，便死也不愿离开那间密室。陈吉也没法子迎来。今日无事，你与朕一同去。恕我直言，他想见的只有您，我若随行，没有任何用处。你的用处大得很。宫外得知皇上会来，我不能这样见皇上。萧玉已经迈步进屋，不要进来，皇上，我现在好丑。林燕儿的嗓音格外沙哑，如同吞了烧红的炭火，坏了嗓子。而她从前的声音婉转如黄莺。萧逸脚步停下，视线平静冷冽。陈吉同他细致禀告过，示意他晓得林燕儿现在是什么模样。皇上，你为什么才来？我好苦。是凤围墙那个贱人，他害惨了我。你可知道他？既然害了别人，
这就是你应得的。他有什么可埋怨的？即便被折磨，他至少还活着。凤微强已经死了，皇后没有杀他，以示仁慈。他现在说这些，难道是希望他反过来惩治皇后？简直愚蠢！皇上，我果然有错，可皇后她来有私心，对你作对呀。皇后如何，轮不到你智慧。你只需说你是想死还是想活。我想让凤微强的贱人死！皇上，我要他死！你帮我杀了他好不好？我什么都不要了，我只要他的命！我就是死，就是做鬼，也要缠着凤微强！想要我的命，你配吗？你走开！我就要见皇上，贱人！我就要让皇上杀了你！皇上不帮我，我就自己动手，我绝不会放过。凌燕儿不可置信地低头看向了刺入自己胸口的剑，对方的速度太快，他甚至没看清就中箭了。别说凌燕儿，就连萧玉和陈吉这样的高手都没能防住凤九妍。萧玉眉头紧锁，话堵在那儿，说也不是，不说也不是。记住，折磨你杀你的是凤微强的双生姐姐凤九妍，我等着你变成鬼后来寻，别找错。话落，他掌中运力一推，那剑瞬间刺穿了凌燕儿的身体。哼，安心上路，皇上早已知晓我身份。他望着密室外面，带着满腔的困惑和不甘，就这么死了。不管什么惩罚，我认。他不后悔杀了凌燕儿，留下此人后患无穷，将来还可能威胁到微强的安全。埋了。陈吉这会儿才缓过来。是。